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饥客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陈兰珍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脱友3选手线下聚会再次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限定惊喜仅朋友可见。我们今天的这场叫做总决赛抢位赛，还有17组演员将要展开个人战。总决赛抢位赛正式开始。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的梗已经上齐了。它是一个把价格打下来的段子。这是一个价值70万的段子。你凭什么定义我的行为啊？那你能把心里的钱还给我吗？个人认为他是有可能冲冠的。谢谢，那我可以回家了，拜拜。我们冲突开始好不好？让我听见你们的声音。大家好，我是周深，无论你认不认识我，我都是来说一声的啊，谢谢。欢迎大家来到由腾讯视频出品、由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欢迎各位。我们上一场叫双团之战，2个团来比，在结束之后，这支叫3季男孩的小队成为了今年的年度冠军团。年度冠军团的结果是，他们5位已经全员晋级了总决赛，而另外一支小队铁锅炖棒棒糖队全员进入到了待定，但是也感谢你们给我们带来的精彩的演出。我们今天的这场叫做总决赛抢位赛，还有17组演员将要展开个人战，注意是个人战。在所有的选手表演结束之后，和之前待定的5位朋友一起，根据最终的个人票数高低来争夺8个进入总决赛的席位。让我们来一起期待各位的精彩表演，再次掌声送给各位。比赛开始之前呢，我们照例有开场嘉宾。这位朋友经常登上舞台，舞台对于他来说太熟悉了，但是这个舞台对于他来说是第一次。陌生的舞台总会有一些紧张，所以大家一定要给他更多的鼓励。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脱口秀新人周深。好，谢谢大家。来，接下来请大家欣赏我们的表演。加油！来。大家好，我是周深。哇，少刚老师，少刚老师，你有灯了。好，我知道大家要听什么，我们直接就来。好。
不会太长了一点？这个麦克风就能发出这种声音的吗？欢迎来到《我是歌手》。是的，这就是我在脱口秀学到的技巧，干拔。没办法，这个舞台实在是太豪华了，就感觉站在这里看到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就想要唱歌。然后呢，其实我感觉我自己来到这里是被忽悠过来的。就来之前，他们跟我说：“哎，周深，你梗很密的，你很幽默的。”我信了，我来了，旁边是大老师。然后他们说：“哎，周深，你言之有物啊！”我来了，我信了，旁边是鲁豫老师、苗苗老师。我根本融入不进去，根本融入不了，朋友们，真的，你们看啊，喜剧综艺常青树，是吧？资深访谈主持人，优秀脱口秀演员，和贵州人、湖南人，你知道吗？他们太厉害了，就显得我在这里是一个普通人。一个无聊的人，甚至是一个破坏气氛的人。但是啊，就算我是一个普通、无聊、破坏气氛的人，我旁边还坐着张少。对不起，少刚老师，都是这一群脱口秀演员把我带坏了。但是我的心中就是感恩的心，感谢有你，爱你哦。所以，朋友们。真的千万不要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我就是因为信了那些夸奖，所以我来到了这里。而且我也刷到过一个弹幕他就说：“真受不了这个校友团的 ZS， 经常破坏气氛。不要缩写，不要代称，我可以接受得了的，你直接打出来。真受不了张少，我也受不了他。”感恩。好了，其实哎呀，我知道说的是我，哎，我没有经验嘛，对吧？其实呢，一直都挺想尝试跨界说脱口秀的。来了之后，我发现脱口秀这个圈子啊，还是太复杂了。就是第一赛段录完，留给我说的话题就已经不多了。我想想，我可以说一下歌手跨界的那些尴尬的事情。哎，这一季有个白小白，你看我说不能跨界吧，已经淘汰了啊。对吧？然后我在想，哎，我可以说一些就是个子非常娇小的一些糗事。结果这一季有个陈火腿，陈火腿，我真的忍你很久了，我真的不明白，你说你一个165的人，在我这个161的人的面前抱怨矮这件事情，你是怎么敢的？你真的不怕我站起来吗？我真的很讨厌你这个165的小巨人，真的是。我本来觉得啊，选手之间比一比就算了，哎，来了发现怎么校友团也在比啊，比谁的点评更幽默、更有深度。大老师梗太密，我插不进去；那鲁豫老师经常把话题拔得太高，我够不着。但是我发自内心的觉得鲁豫老师真的太厉害了。有一次听完一个故事，我就绞尽脑汁，我就想我要说什么，我就哎呀，我就想出一句夏天来了。然后鲁豫老师就在我旁边，一番桃李花开尽，唯有青青草色齐。这个蛙是给鲁豫老师的是吧？笑纳，真的，我都听傻了。我在想我怎么回啊？我只能是我只能说，去哪儿都可以用大众点评打卡，可以打卡青青草色，也可以打卡桃李花开。没错，大众点评随时随地打卡。对，
然后旁边的我们鸟鸟老师他就，你这个段子的预期违背很巧妙，简单真相做得很好。我说啊，脱口秀里面居然有这么多专业高级的技巧吗？我一直以为脱口秀里面技巧不是什么苍蝇洗头，对吧？一些什么干拔，是吧？还有什么 OK 的文化现象，对。如果这3个包袱不够响啊，就是他们3个不够红。哎，但是我觉得我都来了，对吧？我得让自己有点价值。哎，我能共情。我很共情啊，每一个段子、每一个故事我都共情。到现在我已经听了131个段子，我已经深度挖掘自己，共情了131次。哦，怪不得我叫周深，深度挖掘的深。所以每次我就是我挖呀，我挖得那么深，挖得那么认真。可还是没有听见你的掌声。太好听了，我的妈呀！谢谢。哎，有的时候我其实经常会怀疑自己，我觉得自己不够好。按现在的话来说，应该是我有那个冒名顶替综合症。哎，比如我经常就觉得一切都很不真实，比如刚才的掌声就很不真实。尤其是开完演唱会啊，然后立马回到房间还是一个人嘛，然后在想，哎，刚才一起唱歌的那几万人是真的存在的吗？怎么现在就剩我一个人了？但是转念一想，如果就是我自己在家待着一个人，突然从衣柜里面跑出一个人，你不是一个人啦，感觉挺吓人的，真的挺吓人的。而且很奇怪的是，我觉得被认出来也是一个非常尴尬的事情嘛。我就记得刚出道的时候，我有一次剪头发、洗头的时候被认出来了。笑的人都懂啊。他在洗头，洗着他说：“哎，你不是那个周深吗？”啊，我当时很尴尬，我非常尴尬，我就说：“我不是。”都有点像鸟鸟了。我不是。然后他就停下了他洗头的手，把他手上的泡沫非常优雅的放在了我的头上，然后去打开手机搜了一张我的照片。放在了我的脸旁边做对比，但是在我的视角很奇怪的，因为我不知道莫名其妙旁边就出现一个手机，我就下意识喂，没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嘴硬，我当时嘴非常硬，我就跟他说我不是，然后这个店员他就叫来了其他的店员，一起来到我旁边，当时呢我的脸旁边是我的照片，我的正上方是4双眼睛，我能说什么？我能说什么？我只能说啊 ，Oh my God， 你吓到我了！哎，我那个时候我刚出道哦，而且就算你没有出道，到底谁愿意在自己这样的时候被认出来？谁愿意，对不对？周深疯了，刘海直接减轻10岁，对不对？哎，真的太痛苦了，朋友们，太痛苦了。原来我发现哦，没有勇气承认自己会这么痛苦。那如果下一次有机会啊，我就一定直接大喊：“大家好，我是周深，我来洗头了。无论你认不认识我，我都是来说一声的啊，谢谢。”不过呢，我也明白了为什么我自己那么害怕被认出来是一件尴尬的事情。我觉得我害怕大家看到真实的我会失望，会觉得我跟大家想象当中的不一样，没有大家想象当中那么的高大，或者是笑什么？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高大威猛。所以我在我的专辑当中写了一首歌，歌词里这样写：如果我是我虚构的一场秀，如果我变回怪兽，谢幕之后，你是否爱我？怎么样？这歌词写的好不好？好。我是作曲。
也好，你们都没有听到曲。所以最后就想跟大家说啊，如果你像我一样啊，害怕看到自己，然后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啥也不会，你就选择真诚，你只能真诚，因为你啥也都不会。朋友们，真诚就是我们最后的武器，对不对？谢谢大家，我是周深。谢谢周深给我们带来和冯欣彤不一样的音乐脱口秀。另外一种音乐脱口秀，把你的这样把头发帘弄好吧。很棒啊！你最后一整段模仿曹国那段，非常棒啊！看你们看，看你看。哇，大老师你同时攻击了2个人，我对不起啊，冒犯了。哎呦，那么严重。周老师，为什么让你在那块儿发表感言？啊，为什么？就是让你感受一下，人家演完了之后在这杵着，底下一帮人滴哩滴滴哩滴，你瞎滴哩什么？是不是很尴尬？真的很尴尬，而且都不知道怎么回答他们，而且觉得校友团好讨人厌。我都说完了，你跟我聊那么多天干什么？哦，会有这种感觉，谢谢。而且这个舞台很奇怪，拿上麦克风之后，少刚老师你，哎呀，大老师还好吧？哎，鲁豫老师是真的厉害啊。那苗苗老师，周深老师，嘴下留情。周深老师很不容易，周深老师是这个节目素材消耗量最大的一个人。对，你快帮我说说话。来，再次掌声！谢谢大家的包容，感谢周深带来的脱口秀。你拽人的劲儿真的很大，你知道吧？来，我们再次掌声送给我们校团的大张伟老师、周深老师、鲁豫老师、苗苗老师，欢迎各位。对不起，模仿了你，超棒。各位，再来说一下本场的规则。本场呢叫做总决赛的抢位赛，一共有17位演员将要进行表演，他们将和铁锅炖棒棒糖的5人进行票数的排名，票数最高的8位晋级到总决赛。也就是说，一共有22位选手来争夺8个晋级名额。校团的嘉宾面前每人1盏灯，一灯仍然是1票。这个赛段的满票我们仍然是205票，但是因为没有飞行嘉宾，所以多出来的1票仍然交给我们现场的各位朋友。我们的原则，大众的点评就是最好的点评。目前，铁锅炖棒棒糖的5位选手已经在抢位区就座了，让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目前各自的票数情况。194、174、168、166和141，希望接下来的17组选手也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加精彩的演出。同时呢，我们也看一下坐在对面的3G男孩，要不要派一个代表为将要参加比赛的朋友们表达什么呢？你来吧。啊，赵越是代表。这个环境真是非常影响人的，就是坐这儿光想说希望大家赛出风采，这是。沙发确实挺舒服啊。啊，好，托您的福，希望我们17位赛出水平，赛出风采。各位朋友，总决赛抢位赛正式开始。首先要上场的这位演员，还是那么一个小小的人儿带来的小小的事儿，掌声欢迎！开场不易的小五。小五，加油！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小五。我小时候呢，我妈带我买东西呢，特别喜欢砍价啊。砍价呢，你得怎么能判断砍没砍到最底价呢？
你不能听这个老板说了什么，对吧？啊，文字的欺骗性很强的，你要看他的语气还有神态来判断砍没砍到最低价。砍价的流程呢，其实很简单，对吧？卖家报一个价格，你报一个价格。卖家说我们这个都到最低价了，这个就没有到最低价。他太放松了，你知道吗？卖家报一个价格，你报一个价格，卖家说，这个就到最低价了啊。你要找那种你砍一刀啊，卖家想砍你一刀的感觉。有一次买鞋啊，一进去问老板说这双鞋多少钱，老板说130，他说40，老板说，我就知道砍到底了，对吧？最后这双鞋50块钱拿下啊，其实非常厉害了，对吧？说实话啊，就这我妈自己都不满意，回来路上还指着我说，要不是你在我砍价的过程中啊，表现出了对这双鞋的喜欢啊，我还能砍。从此之后呢，我再碰见自己喜欢的鞋呀什么的，我就会选择憋住。我妈说我带你出来买东西，你少给我甩脸子。再到后面也是啊，我想着就暗示一下她。也是有次买鞋，一进去试的第一双鞋就看上了，想要。老板在旁边，我又没办法直接说，啊，我就看着我妈我说，哎，她1秒钟就捕捉到我那个眼神了，看见她就回应我。整个过程没有任何的文字交流，然后他就开始和这个老板砍价，但这次不一样，这次他砍了半天他都没砍下来，他就开始指着那双鞋开始问我，他说：“哎，孩子，你喜不喜欢这双鞋？”我很聪明，我说我不喜欢，他说那就走，我说嗯，我说这刀是从我这儿开始砍。但我后面才知道，他这句话其实是说给老板听的，对吧？这招叫夹走。我不否认这招的合理性啊，但问题在于你没有提前和我对。我当时才几年级，没有任何的判断能力，我还沉浸在里面呢，你知道。所以当时他说那就走，我说我不走。这个场景就变得非常的尴尬，因为老板觉得这双鞋是一定能卖得出去的，对吧？后面再砍价他都不松口，但我妈是不允许这么不划算的事情发生的啊！她就背过这个老板的身，老板在这边，他就背过老板的身，开始给我打哑谜，一边使眼色一边说：“我说你走走。”我说你再这样我都不走。他就急了，他就把我从那个店里面连拖带拽拽到旁边那个马路上，我当时那个眼泪都要下来了。他才开始给我解释，他说：“哎，我让你走，我又不说不给你买。”我那个眼泪一下就回去了。我说：“嗯。”我才意识到我误会了这位美丽的女士了。但现在呢，又面临一个更严峻的问题啊！我就问他，我说：“妈，那现在怎么办？”他说：“再回去演一遍。”那第2遍肯定是不好演了，因为咱明眼人能看出来，咱不能把一个老板当成傻子2次。我到第2遍，我说实话，我都不想要了。但没有办法，因为一个人冲锋陷阵的时候啊，你要当缩头乌龟啊，他等会儿下来就要冲你。所以我就想着看着我妈是怎么做的。你们猜我妈是怎么做的？她假装前面那个事情没有发生过。我到现在都没有想通她哪来的信念感啊！直接从中间开始起鞋，一进去还是指那双鞋。他说：“哎，孩子，你喜不喜欢这双鞋？”我说我不喜欢。他说那就走。我说那就走。哎，我们俩绕这么一大圈，就为了改这一句词儿啊。说完之后，我们俩也没招了，我们俩就这样看着老板。老板说保一条。我现在都能记得那个老板的反应啊，他没有说一个文字啊，他说了一大串语气词，他看着我们俩，他说，去。这句话在我看来是嫌弃，在我妈看来是胜利。
最后这双鞋低价拿下，还是挺厉害的。我回来路上已经沉浸在新鞋的喜悦里面了，只有我妈在帮我复盘。她说：“儿子刚才演得不错，这下孩子是真的长大了。”朋友们，这个段子呢到这儿就讲完了，我也上不了什么价值，因为它是一个把价格打下来的段子。但呢，节目组说还是需要一个不错的收尾啊。我朋友就问我，他说你喜不喜欢这样子？我说我不喜欢。他说那就走。我说那就走，拜拜。这题好酷，好帅。来，手中的投票器，喜欢小五的表演，投出手中宝贵的一票。来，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小五。哎，小五，你带亲友团了吗？你带亲友团了吗？没有啊。后面那个大哥不是你带来的人是吧？不是。大哥，你不是小五带来的人是吧？那是卖他鞋那个。大哥，你大声的喊一下，就是刚才你兴奋的都站起来，都激动的站起来的理由是？他说结尾是很摇滚，很摇滚啊，很摇滚，结尾非常摇滚。哇哦！谢谢。哦，说走咱就走，说走咱就走，是吧？这意思？是吧？走，刘欢呐。哎，怎么样，大老师？太爱了。小五现在是我一上来一堆女孩，对啊，好帅呀，好帅呀！真的是颜值太高了，他当不了脱口大王，可以当脱口秀阎王。然后呢？是哦。哦，他跟张俊阎王争霸赛啊。因为妈妈特别省钱这事儿，大家应该都特别有体会，有共情。我妈不是爱砍价，她觉得出去玩啊，只要这钱掏出兜了就丢了。他是这么个路的，而且他特怕出去玩，因为他以前去有就是确实被当地人骗过去啊，被啊，我有他那个跟他要玩的人给我讲的，他要去那个香格里拉啊，人家一下飞机不是送哈达表示那个欢迎吗？和祝福，人家要这么送他在那躲，一直这么躲，真的吗？小伙子一直给他套，他就一直这么躲，身体素质好好，套妈的汉子，然后呢？套妈的汉子，谢谢，我舒服了。我就知道要有烂梗，他这。但是小五确实，我觉得这回有希望能够参加总决赛。哇，好厉害！谢谢，第一次参加咱们节目。谢谢。哎，特想问一下，因为咱们脱口秀有好多年了，以前您是看了第几届？我觉得哇塞，我也能干这，我也要上这个台。我是从脱三开始看的，脱三啊，对，后面3年前吧，大概开始自己写，然后讲开放麦啥的，这样子，特别棒。而且现在越来越不像一个新人，对他的那个表达能力和感染力，他总是可以去给他的本子加很多分，是的，而且他可能也刚才说过一个脱口秀的，就知道在上面要保持节奏的稳是有多难那个事情。你超级稳啊！我求你了，一开场就跟那水壶似的，这就开了。所以我就更伤心的是，你看我穿的这么浮夸，人家穿个白 T， 什么意思？哇，都帅，谢谢，都帅，各有各的帅啊。我觉得小五好像就是很有自己的美学追求，因为其实每个演员写段子都会有一个前提嘛，有的演员会选择把它点出来，比如你这个段子就是小孩子没有财产权的同时还很难理解大人的规则，但是你也不用点出来，你就纯用呈现来让观众体会你的这个感觉。还有你出梗也很少出文字梗，就是你只通过简洁的对话和表演节奏来带领观众，我觉得也很厉害。谢谢梁老师，谢谢。我觉得小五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例子，就你看到一个脱口秀新人需要几次演出，能够在舞台上完成他的一个特别神奇的蜕变，就是从一个新人到完全的立住。我觉得小五到这一轮就是完全立住了，而且他还是从一个特别小的一个切口进入，就是讲一个砍价。
全程围绕着砍价，而且它包括那个底，我特别喜欢说这一轮到最后上不了价值，因为是把价格要打下来。对，它就跟之前是一脉相承。是。之前有一次他讲说我没有鞋底，因为我奢侈惯了。你会发现他就很笃定，他一直延续自己的风格，很为小武感到高兴。谢谢。棒棒哒！我们看这么摇滚的表演结束之后，小武，校团的4票都有了，必须的。现场观众给出来的票数是180以上，87、88、98。228，可以。哇，大老师，我天哪！太准了！我瞎说的。小武拿到的是188票，而现在的排名情况是。瑞，再次掌声送给小武，请小武回到抢位去。好难讲啊！我讲的有点来吧，我。其实一个人在摄像机底下，他是会更快进步，就是因为你的所有问题，大家会拿着放大镜找，不是说大家苛刻，而是这些问题本来就存在，你就选择改正就好了。这一趟旅程2、3个月下来，我觉得我在心态上磨练吧。第一场就感觉哇，好新的棚，好新的人，看什么都挺紧张的。我是新人演员嘛，我其实很害怕这个舞台，所以后面我一直学习适应舞台，消除紧张情绪。咱俩再来站一下这个台，把这个紧张感给它放在彩排里面，也能更加从容的用现挂去接前面的场子。我感觉大家吃完第3鲜，我们3个在收盘。我们这个队要是输了的话，可能会面临解散，就解散吧。已经3个灯了，还没开始呢。之前会有现挂，然后我这次想着就不用挂，直接用自己的段子来和观众进行一个交流吧。小武，你想开场啊？我开吧。你开啊？我开吧。你想开啊 ？OK。小武，加油！我想吃一下这个比较难讲的一个位置，满意，我还挺满意的。比如说我平常会说大家好，我叫小武，然后呢，就进入，然后这次我说大家好，我叫小武，然后我就深吸了一口气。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武。我小时候呢，我妈，然后给观众一个小小的气口，让观众进入到我的领域内，不是通过语言，而是通过自己的状态，感觉还挺满意的这一下。打败了面对大舞台的恐惧。走到这一轮已经完全超出我的预期了，我希望最后一次享受这个舞台吧，去看观众的眼睛吧。哦，各位看到了自动的换位的顺序了吧？看到了。我们节目就这么现实。咱都错过去吧，要不？走。啊！瑞，啊！听规则，现在你还配坐在那个椅子上？我不配。啊！来，各位，就是说超过小齐直接坐你这儿，超过小齐就往。I'm sorry， 我怎么那么认真的对？因为我爱你，因为你爱我，对不对？谢谢。来，各位，下面一位是一位老朋友，让我们掌声欢迎，都挺、都好、都可以的李梦洁。老李，梦洁。哎，大家好，我是李梦洁。加油啊！导演不让我给自己打气，说这样显得我很窝囊。我现实里是老实啊，我只是小时候比较窝囊，很怯懦，不敢跟老师提些需求。我记得我在上1年级的时候，有一次上课，
全班同学都沉浸在知识的海洋里，就我想上厕所。我不敢跟老师说，我害怕破坏大家快乐的氛围，但我实在憋不住了，我就跟我的同桌说，我说你跟老师说我想上厕所。我同桌说为什么？我说你要不说我可能会臭到你。我同桌很单纯，立刻就举手，老师，李梦洁想上厕所。我以为老师听到第一反应是李梦洁快去啊，成年人不是这么处理问题的。他质问我的同桌，李梦洁想上厕所，李梦洁会跟我说的。你说什么呀？李梦洁想上厕所吗？我太害怕了，我说我不想要。我为了让老师相信我，我还补了一句，我说从来没想过。我讲这个事情是因为我非常的愧疚跟后悔，我感觉我对不起我的同桌，他才1年级，他本该在成年之后才能接触到的尔虞我诈、背叛，1年级就体会到了。我讲完那句话，看了一下我同桌，我感觉他老了。我姥爷觉得你人要精明一点，哪怕你再坏一点，就可以在社会上立足。所以每一次见面，他都会给我讲一些非常不正确的胡话。我上次回去看他，是因为他给我发了一个奇怪的短视频，那个标题叫“在外漂泊的游子，请你点进来”。里面煽情的文案：中国男性平均寿命75.2岁，女性平均寿命多少多少岁。如果你1年只能见老人1次的话，现在就请你算一算，还能见几次？我当时算了一下，我姥爷78了，转了3次。我回去看他，我才知道我上当了。他不是想我了，他是因为听我妈说我做俱乐部赔钱了，他很着急。他说你赔钱就是因为太老实。姥爷在村里给你想了些办法，你记好了。第一，能不能先不给你们员工发工资？你先不发，能怎么样啊？他们问你要钱，你说我没钱，你没钱怎么发钱呀？我不想吵架啊，我想的是人家员工们当然要钱了，人家员工们都是00后，人家老爷也都还活着呢，也要喝奶粉吃钙片。他说银行贷款也不要还，我说这不行，我说这钱是还给国家的，这肯定要还。他说你说的对，但是先不还。这么大的国家能差你那点钱？你钱都给我攒着，大不了以后混好了你再还给国家，国家不会跟你计较的。你听老爷的吧，老爷活不了多久了，都是为你好。这些话都不对，他是活不了多久了，他无所谓，我要听进去了，人就进去了。我说你这些都帮不到我，你要真想帮我的话，我把我的法人转给你。这个可以帮到我。我姥爷说，我岁数这么大了，我能当法人？法律允许吗？我说你现在知道法律了。我觉得老实人在这个社会上确实很辛苦，因为你天然的对破坏规则的事情你更生气。但是很多人都觉得我们老实人好欺负，我们只是不惹事儿，但遇到事儿，我们也怕事儿，而且还爱管事儿。我上次在咖啡馆遇到了3个10几20岁的男生抽烟，我就知道这事儿我管定了。但老实人的前摇特别长，我会先给年轻人机会，他们抽烟我咳嗽，他们一抽烟我一直咳嗽，他们烟都快抽完了，不理我，旁边人都问我是不是甲流了，我就要上去交涉一下。我上去交涉前，我连说话的手势都准备好了，注意看。
这个手势翻译过来就是“别打我”。你们觉得我很窝囊，对吗？沉默了。你们不了解我，我跟你们说，我35了，我不会跟任何人再打架了。我这个年纪再要被揍的话，身体很难恢复，心灵更是走不出来。我当时直接冲过去，我说：“您好，能不能不抽烟了？”讲完这句话，扭头就走，根本不在乎结果。结果不重要，因为什么样的结果我都处理不了。我要是很愤怒的我说公共场合不准抽烟，他要说我就抽，这我接不住啊。我说那我走，这才显得我窝囊，显得我一怒之下怒了一下。但我要转身离去，就很潇洒，留下一句请求，哪怕被拒绝，我也不会生气。因为求人办事有可能就是会被拒绝的。对呀，逻辑很对啊，对不对？这叫智慧。听懂了吧？行。结果他们真的不抽烟了，一直回头瞪我，想抽我。但是他们没有理由。因为我态度好，这就是最好的结果。没人抽烟，没人打我，赢麻了。我们老实人就是心酸的很自洽。我们干不过别人，我们还劝不了自己吗？今年比到这里，我已经很开心了。我就是想把我们作为老实人的一些智慧啊，分享给你们。遇到事儿别急，保护好自己。你别动起手来才发现自己是那个老实人。路见不平一声吼啊，但是吼完你就扭头走。这就是这么设计的。腿太硬了。扭头走。这个世界打败不了一个自洽的老实人。除非你真的打我。谢谢大家，我是老实人李梦洁。来，为李梦洁的表演投出手中宝贵的一票，决定李梦洁久不久。投票倒计时。谢谢。袅袅老师没有给这个灯，理由是发音不标准。我觉得梦洁这一篇也还是结构很完整，但中间有一点表演上的小小的瑕疵，就是你那个手势到底是什么手势？挡住了，是一个爱心的手势，不好意思，挡住了。有一个小发现，好像在演员的段子里，父母那一辈的呢，都是比自己相对压抑一点，然后有点压迫自己的角色，但是更往上一辈，爷爷奶奶、姥姥姥爷那一辈，好像就是可以疯起来了的角色。对，就感觉好像人岁数大到一定程度，就还是可以更轻松一些。对，他不在乎。扭头酒那事儿怎么发生的？就是说，之前演出的时候肯定是扭头走，对不对？像押这韵，后来有回嘴瓢了，结果发现效果特好，然后就留下了，是这意思吧？这个过程，这个创作过程想听听。扭头走跟扭头酒都差不多吧，就都挺好的，我不知道。但是你不想聊酒这事儿，说酒咱就酒，然后可以。既然提到这一点，那我想跟你交个心。最后说那句话太对了，作为一个自洽的老实人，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件事儿，是不是？自洽了。因为咱们脱口秀里老有好多人在说自个儿老实，然后比如说诚实，比如说实在，然后被人欺负什么类似这样的话题。然后李梦洁好像是唯一唯二说我就是这样一个人，然后我承认我自洽我这样的生活。
然后这一点是非常棒的，因为我觉得好多就人网上那个不是老说什么看过多少话，学过多少书，然后什么就是无法过好什么这一生，是吧？我觉得听过多少话，看过多少书，不是要过好这一生，是要接受这一生，因为你接受你是这样一个人，变得更自洽了，就没有什么可以打败你。我觉得李梦洁这个点上是我非常喜欢，是的，是的，棒棒的，是的，是的，是的，谢谢大老师。我一直很喜欢梦洁的表演，因为她一直在舞台上就演一个老实人。这个老实人是有时候是犹豫的、胆小的，但很多时候又是有态度，甚至是愤怒的。她这个人物形象呈现得非常的饱满，越来越饱满。但这有一个悖论，就是因为这个样的人物是需要不自洽、不自信的，所以舞台形象需要不自洽、不自信，但是演员李梦洁需要永远自洽跟自信。所以你刚刚那个，比如手势没有特别完整的呈现出来，因为你认为我们接不住你，其实我们能接住你。OK， 是我的问题。这种小的地方是我觉得有一些遗憾，但是对瑕不掩瑜。很可惜，不好意思。没有，我觉得还是很好。OK， 哎，梦洁比到现在的状态是不是已经放松了？对，我放松多了。我觉得都行，都好，都可以。我真的觉得走到这里非常开心，真的非常开心。然后能跟这么多演员在一起也很开心。我相信很多朋友都希望梦洁走得更远。目前笑笑团给出来的是3灯，我们看一下现场观众给出来的最终票数是。好，谢谢。我最后再说一句话，我非常感谢我的经纪人蔡蔡啊，谢谢，一直在陪伴着我，谢谢各位，也谢谢你们，谢谢，拜拜，谢谢。梦洁不着急，看一下。很棒，瑞瑞，很棒，往后退。瑞，怎么回事啊？拜拜，你还没走呢。马上要出场的这位朋友，热情如火，魅力四射，欢迎丹妮。嘿，大家好，我是丹妮，我是一个音乐剧演员。别看我声音现在非常的沙哑，我年轻的时候啊，也是百灵鸟。初中的时候，我经历了变声期之后呢，我就变成这种粗糙的声音，破锣嗓子。这个声音给我带来很多困扰，总是有人误会我，老来问我：“走，丹妮，抽烟？”我说：“不抽，不抽，戒了。”我本来就不抽。本来就不抽，哎呦，白瞎这个嗓子。对，真是。后来都给我问烦了，我懒得解释了，我就说啊，我6岁就戒了。虽然我的声音是这样啊，但是我打心眼里渴望做一个夹子。我很喜欢夹，就每次夹的时候觉得自己美美哒啊，气场都变得不一样了。我一夹我就觉得我在海外读了一个水硕。同样是一句话，夹子听着就更漂亮。老板，来8个包子，你就觉得这人特能吃。老板，来8个包子。你就觉得这8个包子是马卡龙。但是我身边的朋友都不喜欢我夹，所以我经常要忍着憋着，有的时候我真是憋不住了，就会出现一种情况，夹着夹着就粗糙了回去。有一次我们去逛宠物店，啊，这个小狗好可爱呀！这个小狗多少钱啊？3万8。3万8。我都不值3万8。当时在场的人都惊呆了，吓坏了，因为一切来得太突然了。但是说实话，从理论上讲，只要一个人从来就没听过我说话，我就可以随便夹。我就特别喜欢接陌生电话。有一次我们玩狼人杀，我说来，我是全场唯一真预言家，
我觉得刚才那个，等一下，我接个电话。喂，你好。哦，好好，放门口，师傅，谢谢谢谢。嗯，拜拜拜拜拜拜。来，我是全场唯一真预言家。狼人指着我说：“你再这样试试看。”为什么？为什么不能接受我夹呢？他们说夹字音听上去不真诚，夹字音不真诚，什么音真诚？我会很多音。我是真的爱你，我是真的爱你，我是真的爱你，我是真的爱你。你告诉我哪个是真诚的我？说实话，我就是人格分裂了。我就这样，你不会听见说，哎，哪个是夹子，你就会觉得丹尼应该有他的难处。我就是一个这样的人，我情绪表达非常的充沛，我一激动我就会讲，人都会有这种时刻吧。张飞就是活错了年代，他但凡见过西高地，他也得夹。但我后来理解了，为什么大家会对夹子音有一些偏见，其实就是因为在很多的影视作品里啊，夹子都是反派人物，啊，他们看上去就特别的有心机。皇上，臣妾冤枉，你就知道他不冤枉。皇上，臣妾冤枉，你就知道皇上就要冤枉他。但说真的，每次我夹的时候，别人就说不让我夹，我一夹他们就阻止我夹，我很难受。为了取悦他们，我习得了一种声音，用于社交。这种声音难道不是一种夹吗？所以我就要夹，哎，我就夹。我现在我一天夹8个小时，我朝9晚5，我打卡。我现在每天我有夹20个人的名额。哎，但是最近夹多了之后呢，我发现大家也不说我了，他们模仿我。我看到他们模仿我真难受啊，因为他们模仿的很难听。但我觉得我夹的还挺好听的吧。没有一个人说过，哎呦，丹尼你真温柔。他们听完只会说，哎呦，你再来一遍我听听啊。他们只会惊叹我的技术，但对我本人没有任何的改观。当然我非常承认我的技术确实还不错啊。对啊，一个御姐她要夹成萝莉 so easy， 但是一个容嬷嬷夹成妲己，哎呦 difficult。当然我不是不喜欢我现在这个音色，我也很喜欢。我这个音色呢，在国外就非常的吃香，他们都叫我石家庄阿黛尔。时代啊！但是在国内，我这个音色确实没那么吃香。我演音乐剧呢，都只能演老太太。哎，在海外，我这种声音属于是性感、有魅力、有张力的大女主音色。之前我跟外国导演合作的时候，我就是演大女主的。哦，在那个戏里边，2个男主为了抢我打起来了。但是在国内，2个男主为了打我抢起来了。其实我觉得什么音色都应该接受自己啊，声音其实就跟化妆穿搭是一样的，夹就是我声音的 OOTD。所以希望那些跟我有同样困扰的人，你想夹你就夹啊，因为夹有夹的好，粗有粗的好。谢谢大家，我是丹尼，谢谢。来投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丹妮，谢谢。丹妮，我们是爱他呀，对不对？喜欢说话那劲儿，然后我们就特别喜欢。但是说到夹子音，周深，对不起了，我要 Q 你了。周深不是夹子音啊，是天籁之声啊，百灵鸟。但是周深要是夹起来，那是真夹呀。啊，你是说夹子音是什么意思啊？啊，你听听。哇，哎，你知道之前我录一个节目是那个蒙面唱将，那一整季。周深打扮的是一个那个卡通的娃娃女生形象，一整季我都没猜出是周深来啊。然后到最后是不是你摘那年纪我们才知道是你，吓坏了。一整集我们都知道，感觉是一个唱歌特别好的女生，说话那么好听。谢谢。我对这个话题很有共鸣，但我们是反的，因为你是要把声音夹细一点点嘛。当我感我怎么形容？我要把声音杵低一点点，杵子音吗？是这样。因为我每次打电话，就包括现在接外卖，都没有叫过我男士的。
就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在那好的，外面给你放门口楼女士，我说。好的，所以就是到后面我就开始，包括小时候变声期的时候，就会故意把自己声音处低一点。我也有这种经历，对吧？你也会就是咱们也有这样同样的困惑，对不对？我高中的时候给我的那个女同学打电话，然后她家里的就是父母接了电话，就以为她家女儿在早恋啊，对，一样，就不许跟我玩。是的。然后我给我同学打电话，然后对方是就男生同学，他家人就说，这么年纪小就爱跟女孩玩，什么意思？我也在纠结过这个问题，但是后面就是找着，你看就会找到自己的声音，所以我现在声音也会比较细一点点。我觉得丹妮因为有很多一般演员不具备的声音的条件和技术，所以你能处理的场景非常的丰富多样，我觉得这一点是很有特色的。但我吹毛求疵一下，我觉得这个稿子里好像看上去有2个前提一样，就是不太明白，就是你到底是为自己的嗓音太粗而感到不开心，还是说更粗的声音和更细的声音哪个是你更自然的状态？然后你不接受的点到底在哪里？还是这种双重标准本身是一种束缚？我觉得还可以表述得更清楚一些。对，我要接受我自己的声音，因为我发现别人一让我不要夹的时候，我就不夹了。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本能的就好像觉得，他的要求是正常的要求，但其实我自己想出什么声音，我也觉得是一个正常的诉求。丹妮作为真实的丹妮，在脱口秀的舞台上一直在给我们带来一次又一次亮眼的表现。再次掌声送给丹妮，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来看一下丹妮获得的票数是。很好啊，还是有希望，很好，179。我们3个又坐一块了。来，请丹妮回到抢位去。丹妮来吧。我自己觉得，丹妮的这个困惑我自己也有，就是比如经常在穿衣风格的选取上也会觉得。如果过于女性化，别人会不会看轻我呢？就是会不会得不到更尊重的对待呢？但如果穿得很中性，会不会又是不够接受自己的身份呢？所以我觉得总有这样一种双重标准的束缚，让我们在一些很小的事情上也会感到矛盾。我觉得从这个层面上，丹妮说的话题我是非常共鸣的。累了。以前几十页的台词我都能背下来，如今我背稿都费劲，真想换个脑子。脑子呀，还是新的比较好用。现在都是我闺女给我读睡前故事。啊，你下了节目还要跟娃对线，真佩服你。和娃对线不可怕，可怕的是没有金牌辅助。金牌辅助就是美赞臣蓝针啊，它含超30倍乳铁蛋白，给孩子实实在在的保护力。我女儿长得贼结实，蓝针还含有模拟原肉成分的乳脂球膜，它小脑瓜转得也快，就像写段子，被接住了才是好包袱，10分以上才是好奶粉。选好金牌辅助，少走10年弯路啊！这才是真正的躺赢。下面这位演员很有特点，看到他你就有要拿起手机给家里面打电话的冲动。掌声欢迎海波。我是海波，2个孩子的爸爸，不是孩子的爷爷。作为一个孩子的家长，我喜欢观察其他家长是怎么带孩子的。有一天从我们小区电梯里下来的时候，我看到一个孩子的妈妈手里拿着一个鸡爪，她正要把鸡爪递到孩子嘴里的时候，突然收回来说：“鸡爪用英文怎么说？”你还会说吗？你要不会说，你可就吃不上了。我就给其他人吃了。我看了看周围。除了我没有其他人了，我心想完了，我可能也吃不上了。为什么要用这样的方式教孩子？同理心，你想一下，外卖小哥正要把红烧肉递到你手里的时候，红烧肉用英文怎么说？而且你想过没有，你这样教孩子，孩子会有一些心理阴影，以后他吃东西的时候会想这个东西用英文怎么说，夹一块肉，在心里想肉的英文meat， 夹一个西兰花，完了，
西兰花我可能吃不上了，加一个黄瓜，黄瓜我可能也吃不上了，还是吃肉吧。这可能就是孩子挑食的原因。而且我也理解不了学校一些做法。现在考试不告诉你考多少分了，只告诉你扣多少分。我第一次拿到我女儿的成绩，发现数学负38，语文负22。当时我的第一反应是：现在题目那么难了吗？我小时候就是一题都不做，都能考0分。现在写到密密麻麻，考了个负分。而且我很担心，她数学负38分，她能不能算出来她到底考了多少分？成绩划分也很委婉，老师在群里说这次考试优秀13人，良好11人，及格15人，加油14人。加油是个什么东西？加油代表不及格吗？加油本来可以鼓励所有人，你现在用加油代表不及格，我以后怎么用加油来鼓励别人？我女儿跟我说：“爸爸，明天就要考试了，加油啊！”而且优秀还不是最好的，优秀上面还有优秀星、2星、3星，所以我知道加油一定不是最差的，加油后面一定有加不上油、漏油。老师每天都在群里面想方设法的去表扬那些孩子，最夸张的一次他这样表扬，他说表扬以下小朋友第1题全对，表扬以下小朋友第2题全对，一直表扬到第10题，还是有不争气的小朋友，老师急得不行了，他说表扬其他没有表扬到的小朋友。只要老师一表扬小朋友，所有的家长都会跟着夸，我每次都夸。老师只要一表扬李小涵，我就会说李小涵真棒，大拇指。老师辛苦了，玫瑰花。你在群里表扬孩子有什么用？孩子都不在那个群里。而且每次家长表扬孩子的话术都非常的敷衍。我说李小涵真棒，大拇指，后面就会跟一条李小涵真棒，2个大拇指。李小涵真棒，3个大拇指。你说他是复制我的吧？他每一句表情都不一样。你说他不是复制我的吧？我故意把李小涵真棒打成李小涵真捧。后面所有的都是李小涵真捧。但是你不夸又不行，你不夸就会显得你不合群。那个被夸的家长可能在想，我看看这次谁不夸我孩子，下次我也不夸他孩子。我只有一次没来得及夸李小涵，到现在我都觉得欠人家孩子一个大拇指，欠老师一朵玫瑰花。我知道老师这样做的目的，他是想树立一些榜样给大家看，但是榜样这个东西真的有用吗？这么说吧，你每天上班之后，公司里面都给你看一下薪资排名前3的薪资水平，看完之后，我不相信你想的是这几天我也要好好干，过几天我就能赶上他了。你想的应该是老子还干个毛线啊！我就是干一辈子我也赶不上他了。现在我女儿已经有这样的心态了。我说你能不能努力，都考个优秀？她说我不能。我说那你加油啊！她说加油，我可以的。而且老师在表扬孩子的时候会直接点名字，但是批评小朋友的时候就不说名字了。李小涵作业认真，赵子浩作业全对，15号没带作业。没带作业你就不知道他的名字了吗？他到底是没带作业还是没带名字？我知道老师这样做的目的，他是不想暴露那些孩子，但其实恰恰相反。如果你告诉我名字，我看一下不是我的孩子，我就不管了。但是你告诉我学号，我就一定要查一查，到底是谁家的孩子。我不知道你们，反正我就是这样的人。如果你给我说哪个孩子很差，我的兴趣立马就来了；如果你给我说哪个孩子很好，我一点兴趣都没有。如果你在群里说15号作业认真，15号作业全对，我心里只有一个想法：去你的吧，15号，跟我有什么关系？第2天15号还是没带他的作业，老师还是没点他的名字，老师又在群里艾特所有人说。各位家长请注意，15号已经2天没带作业了。15号没带作业，你艾特所有人干嘛？你是想让所有人看他笑话吗？还是说15号的作业忘在了我们所有人的家里？第3天15号还是没带作业，老师又在群里艾特所有人说，在我们班有一个人已经3天没带作业了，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这个时候我特别想回他一句：
你不知道该说什么，我知道该说什么。这个人是15号，他的名字叫海花，他爸爸的名字叫海波。哦，就是这个孩子。我就是海波。当天晚上，我和我女儿一起找到了那个忘带的作业，作业的内容是我要学会理解和放下，她要学会语文、英语、历史、地理、政治和说理化。让我们一起加油吧！谢谢大家，我是海波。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海波。海波，刚才你在演的时候，大老师很认真的说：“哇，海波太缜密那笑话真的太厉害。但是邵刚老师听海波老师每次的脱口秀的时候都极其的投入。我跟有时候周深这儿会禁不住说小话，刚才邵刚老师说，然后接着就是这样。对，邵刚老师真的很喜欢。我也是个家长，我也经历过在家长群里面，所以老师们到底会说什么，其他家长会说什么，然后有的家长还会去给学习特别好的那些家长拍马屁的那些种种行径，我又不知道怎么说，然后在整个第3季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里全被海波说出来了，所以每次海波在说这点成绩的这些事儿的时候，我都特别感同身受。真的是海波老师的巡演应该办在家长会上，哇，好吧，那肯定能让好多人觉得太棒了。我跟你说，海波的巡演在家长会，海波将迅速成为这些学校最不受老师欢迎的家长。我犹豫了一下，是因为感觉现场的笑声没有非常的爆炸，但是我又能感觉到观众的鼓掌次数很多，所以是非常有共鸣的。而且您对素材的挖掘也非常细致，而且我觉得您会是今年视频号传播的最大赢家。真的，视频号最爱看海波的了。家族群里最红的男人。对，之前已经占领了家族群，现在要占领家长群了。哎，是条路啊！对。我觉得海波这一段很神奇的，就是因为他这段内容是我完全无法了解的。因为现在的学习的环境跟我当年上学是完全不同的。他讲的老师、什么学生、家长群这些我完全不知道，但是我居然能够听懂，因此能够产生共情。对，那这是因为第一是海波他的讲述能力非常的强。它里面其实是把一个非常复杂的体系讲明白了，再有就是海波他很淡定，是他相信他能够在短短的几分钟之内能够把这一切讲清楚。再有就是他其实讲的是一个教育和人性，所以我再不了解，但是我还是知道教育的，我知道人性，所以你居然能够跨越所有的障碍，莫名的产生共情，所以我还是拍了灯，我觉得海波是厉害的。非常的厉害。海波老师要给您一朵玫瑰花。你看又聊死了吧？和海波老师的任何聊天，只要是渴望回答，没事儿，我表达我的爱，别人不接受无所谓，但是我爱你啊，这是喜欢你啊。海波给了你一个手势 ，OK 啦，谢谢。这个也是在家长群里经常出的手势，OK。这个代表什么 ？OK，收到。海波老师真捧，谢谢。来，我们看一看非常捧的海波。最后得到的票数是172，恭喜海波抢位成功。请海波在抢位区就坐，然后同时也非常遗憾，目前抢位区中，史岩老师要进入到等待区。海花，这是我老婆的名字。为什么会用这个海花的名字带在这个稿子里呢？因为就是创作你不能太写实，待会儿我又想让就是我家里的人都在这个里面，这里面其实有我女儿的名字，也有海花的名字，包括15号其实是我家老二的，他生日是15号，其实我把全家人都写在这里面。这个人是15号，他的名字叫海花，他爸爸的名字叫海波。其实以前我就是回家晚或者什么的，我家老二，他都会问我，就是爸爸干什么去了，什么时候来。现在他不问了，
然后我老婆问了，她说你怎么不问爸爸干什么去了？他说他肯定去演出了，爸爸现在是大明星啊。我觉得能打拼出就是一个爸爸能够打拼到孩子认为你是大明星了，我说那就是真正的大明星。就是谁不想活成孩子心中的英雄或者明星呢？好，各位，现在的奖位区，海波是172，瑞瑞是174。瑞瑞现在第几个呀？瑞瑞现在是，你就数1、2、3、4、5，第5个啊，没啊，快了。我说要保持快乐的心态快乐，保持快乐的心态啊！快了。来，马上这位朋友也是鼎鼎有名的朋友，来自加油，同中拉布什柴尔德家族，掌声欢迎 TZ。OK 啊，谢谢大家 OK 啊。我家里是收废品的，然后这个高中的时候呢，我当时特别喜欢我们班的一个女生，我当时为了追到她，我故意跟她报了同样一个数学辅导班，结果去了之后才发现，那个辅导班就开在我爸的废品站旁边，就每次路过的时候，女生都会问我，说那个收废品的叔叔为什么老是对你笑，还给你送水。我现在想起来，我觉得我当时真的特别勇敢，我直接跟他说实话了。我说是这样的，就是我妈认识他。从小在这个废品站长大，确实没有花过什么钱啊。哎，我按照网上的说法，我现在叫努力的花钱，养育童年时期的自己。也就我特别相信这句话，导致我现在经济压力特别大。因为现在一方面我要赚钱养活一个现在的自己，我还要赚钱养活一个小时候的自己，我还要给自己交社保养活一个老年的自己。我也没想到我一个人在上海，现在怎么上有老下有小的？每天一回家，家里什么不多，就自己多。我有时候看着那个小时候的自己和老年的自己，我心想这怎么养得活呢？是吧？实在不行，我放弃一个吧。我放弃了，我现在都不想交社保了。我爸还老打电话让我给家里打钱，我说打什么钱？我现在一大家都要养。但我只是现在没钱，我已经想好等会有了钱，我不光把我自己重新养一遍，我到时候把我爸也重新养一遍啊。但不是说接到上海来养一遍啊，那个放到老家养一遍。因为我觉得男孩要穷养。其实养自己很难，我觉得我连狗都养不起，因为我老刷到那种博主，他一个月花4、5千块钱给他的狗狗买玩具，他说一定要给你家狗狗都买玩具，因为不能等以后你家狗狗上了天堂，别人家狗狗都在那讨论玩过什么玩具，你家狗狗只能在旁边听着。我听完感觉也不能什么狗都上天堂，你知道吗？就是你家狗玩了太多玩具，我家狗在天堂上才会自卑的。而且这个人是不是把狗想得太虚荣了？这是狗，又不是《小时代》。狗里边就没有那种品德比较高尚的嘛？到时候别人家狗过来炫耀说：“哎，我玩过什么什么玩具。”我家狗当场站出来说：“哎，以中有足乐者，不知口体之凤不若人也。”然后后来呢，我要去我爷爷家住一段时间。我当时就特别想买一台 Switch 游戏机，但我没有钱，我只能给我爸打电话，我说那个爸，能不能给我5000块钱？我想买一台 Switch 游戏机送给我爷爷。我爸说你爷爷一大把年纪要 Switch 游戏机干啥？我爸这个你就不懂了，我不想等我爷爷以后。上了天堂。只能眼睁睁看着别人的爷爷在天堂上玩任天堂。其实我经常会被一些消费观念所冲击到，我最不能理解就是那个水中贵族，因为在我的概念里边，水中的贵族一直是东海龙王。我看到那个广告，我真的都震惊了，我说这个年代怎么还能出现贵族啊？
就没有人过来管一管吗？就没有那种什么水中农夫过来管一管吗？你贵族都出现，农夫你应该起义了。但是其实我们大多数人呢，我们也算不上贵族，但是我们也不是农夫啊，我们是那种水中哈哈。水中哈哈是最惨的，就是你要像农夫一样辛苦，但是你要假装像贵族一样松弛，具有这个摇摆性啊、中立性。3瓶矿泉水，半部近代史。但是大家放心哈，无论是这个贵族还是农夫，在我们家废品站，我爸一脚下去都是1毛钱一个。其实我一直是精打细算过日子嘛，直到22年，我家里人用所有的积蓄帮我在合肥买一套房，现在那套房已经亏了快100万了，我身上还有30万的房贷呢。就是在这样一个很多人都已经赚到钱的时代，我把我这辈子的钱都亏完了，我有这个心态真的平衡不了。我说能不能干脆所有的人都别赚到钱，我们大家一起把钱交回去，我们从头开始好不好？你们同意吗？同意。那算了，你们也没什么钱，那不必了，不必了。我觉得其实穷不可怕，可怕的是穷错了时代。我现在就特别怀念以前那个时候，大家都穷，穷都有氛围感，有主体性。我小时候经常因为家里的条件被夸奖，说哎你小孩能吃苦，你长大肯定有出息。现在都说你能吃苦，那你多吃点儿。你穷，那你好好反思一下，这么多年有没有认真工作，是吧？我觉得以前的那些歌都特别的朴素。我中考那年听到一首歌，是王菲的《因为爱情》。我听到那句歌词说给你一张过去的 CD 听听我们的时代爱情，我当时觉得我是世界上最富有的人，因为我们家过去的 CD 特别多。后来呢，上那个大学听那个赵雷的《成都》，我最喜欢高潮段落那句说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哦。我当时觉得快乐也太简单了，你1毛钱都不用花，你只要在成都的街头只要走一走，你直接哦了。我现在怎么没有当时那个心态呢？亏100万哦！再说一首歌，可能很多人都没有听过，叫崔健的，叫《一无所有》。对，这首歌你放到现在听，你根本都听不懂，非常的抽象，因为他那个歌的高潮段落就一句啊，核心就一句，说我一无所有。这是唱了一句吗？所有。然后他就一直重复了，但这不是最厉害的，最厉害的他重复好多遍说自己一无所有，最后突然来一句说你何时跟我走？你都不知道他在干什么，感觉他特别的骄傲。对，我一无所有，你何时跟我走？那我只能回答他哦。就你感觉以前的人，他对穷就有一种滤镜，就越穷就越帅，穷就是性张力。以前的人他都不是穷的叮当响，人家都是穷的斯科斯科的。1986年啊，崔健第一次唱这首《一无所有》，现在也是40年过去了。我有时候就在想，如果不能让穷彻底消失的话，能不能让穷再次骄傲呢？我亏了100万啊，我觉得我想通了，就是为了写出来这个段子，我要到处讲，我要让穷人再次伟大 ，make poor people great again。谢谢大家，我是 T Z。冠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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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冠军！哎，别喊没用。OK， 键确认啊！哦，来投票倒计时。那边又摇滚了 ，rock！
大哥，你今天是最摇滚的观众，很少有脱口秀听到最后的时候有嘶吼的观众，很少啊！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来，再次掌声送给 TZ。从 TZ 说，很多人都是在重新的养活小时候的自己。大老师就已经兴奋的不行了，深刻到炸！我就觉得哇，太深刻了。那一瞬间，咱们先不聊这深刻的啊，先聊点肤浅的。那个一无所有那个，我之前清明节上坟的时候，旁边小店放过这个，你何时跟我走？我说啊，太吓人了。但因为那时候大街上满处的人都在放，到处都在放，都在放，然后什么都在放，那个确实是真的。但是就是说，哎，你从哪儿听的崔健呀？就是您今年多大呀？我98年的。啊，那崔健是短视频里头听见的，还是？是以前我爸收的那个 CD 里面，老 CD 里头。他们有很多过去的 CD。我崩溃到，就是之前我跟人聊天，年轻的朋友，我说崔健特喜欢，我就问什么，他说崔健是谁？因为以前搞摇滚乐还有那种文化的人，确实，你知道我以前非常被看不起的原因，就是在于我出专辑了，我是商业艺人啊。因为以前厉害就是在于我不能挣钱，那种态度。对，我们玩地下的，挣钱是脏的，然后你就不尊重艺术了，就是那种感觉。对，哦，是这样的。然后反正就是那阵儿，就是大家就是穷不怕，但是怎么说呢？我们 TZ 啊，真是太棒了！哎，你平时有这么厉害的思考啊？就是你平时会都怎么想？就是我觉得就是先从自己的真实的感受出发，因为我们每个人，我觉得最宝贵的就是我们的感觉。其实我觉得有些讲道理的东西。道理它是会骗人的，但是你的感觉是不会的。道理太抽象，你开心就是开心，不开心就是不开心。但是那个道理会把你绕着走，所以你就跳过那个道理，直接去写你的感觉。我觉得就 TZ 给我一直这一季就感觉就是他为什么深刻，因为我一直认为诚实的人最深刻，他对自个儿很诚实。因为我是活到差不多40多岁，我才知道。哇，生活最重要的不是一切，是在于要对自个儿诚实。没错。然后对，因为对自个儿诚实真的很难。对，然后你要真的面对自个儿那些从来都感觉要躲的那些想法，你要诚实的面对你自己。谢谢大老师。TZ 的稿子每一轮我都是最喜欢的，然后我很开心你这一次讲到了最好的效果，因为我觉得你是。选手里把自己的感受和时事和当下的话题结合的最全面、最丰富、最好的一个，然后我觉得你作为演员的上限会很高。当然，你在这篇文稿里的技巧也非常多样，就你肯定用了传统 callback， 对吧？你也有一些奇怪的归因，然后水中哈哈，你就是通过类比重新命名了一类人群或者一种现象。我觉得我也要向你学习的，恭喜你！谢谢牛老师，谢谢你。我在听的过程当中，我就一直在说太厉害，佩服，太厉害了。因为比到现在这个赛段，其实你要说了很多个段子，说了3、4个了，你的水准还能一直都是在非常高的一个情况下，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强的能力，而且还在进阶。本来就是你要写出一个段子以及表演好一个段子，就是已经是很难的事情。就是他在舞台上的那个表达那个状态也越来越好了。谢谢谢谢。我觉得如果这篇放到总决赛讲的话，我个人认为它是有可能冲真是冲冠的。谢谢谢谢。我觉得，因为我觉得 TZ 很厉害的一点就是他的所有的梗都很荒诞，但是加在一起讲了一个非常具有现实意义的一个话题，而且他拿捏的分寸非常的精准。因为如果过1分的话，这是雨声吗？没事没事，外面下雨了下雨了。哇，老天爷鼓掌呢，老天爷鼓掌。因为这一篇其实它能够戳中当下很多人内心的那种感受，对于公平，对于财富的分配，它会有很多的疑问和情绪在背后。那 TZ 内心的情绪其实非常充沛，但他此刻以最大的克制和善良，把自己的情绪其实很好的拿捏住，情绪又够，但又没有太过。如果太过的话，可能变成一篇檄文或者宣言，但是它恰恰好的话，就是一篇非常棒的、有冲冠品质的脱口秀的文本，非常好。谢谢谢谢谢谢。其实对每个演员来说，其实夺冠军当然是非常棒的结果，但
能在这个舞台上有一个被很多观众都记得你是谁的段子是更重要的。对，相信李梦洁也已经做到了，很多演员都已经做到了，所以已经很好了。是的，是的。来，让我们看一看第2位在这一轮的比赛中被观众席的大哥称为摇滚的 TZ， 他获得的票数是。我也要挪了吧？我也得挪了，你得挪了吧？哇！谢谢。他已经200了。哦。撒花。撒花，看一下排名。谢谢各位，这个时候我提议我们现场的每一位观众朋友把掌声给自己，你们是非常会欣赏优秀的脱口秀的观众，谢谢各位，谢谢你们。来，恭喜 TZ 进入到小齐之前的排位。龚欣彤同学现在要进入到等待区了。出分的时候，你当时的那个反应还挺毫不掩饰的开心。我太应该开心，我觉得我没有道理不开心，因为我很难再有这样的机会去开心了呀。我巴不得这出分能让我一直在那开心，让我多开心一会儿。我要是灭霸，我就当时就打个响指，让那个时间暂停，然后让我一直在那看那个分，我就多开心一会儿，或者让观众就等我，然后在这绕场跑个2圈。这时候不开心，我还啥时候开心啊？给我爸打个电话吧，对，跟他说一声。那你现在给他打电话开心啊？真打？那我要这个打快点哈，也不能耽误大家的时间。这个有点真人秀的哈，咱们这个环节说啥有点真人秀了。哎，爸。我们这怎么了？怎么了？你给剪辑了？剪辑了。哎，叔叔，你有啥想对他说的，或者想对我们观众说的吗？我只想着再好好表现嘛。怎么讲也是误打误撞走到这个路，这个不是我们的错的。脱口秀我们是不很支持的。好，你把这个好好搞啊。好的，好，拜拜。好，再见。你好像说过，其实你特别害怕背上父母的期待。我现在非常开心背上父母的期待，你就狠狠期待我吧，我做到了啊，我和解了，就得背上期待。做爸爸的好儿子就这样。他本人就是很淡定的，有点蔫蔫的、闷闷的，但是他讲的是一个最能够切中当下所有人内心深处那个特别脆弱的、敏感的那个点，对于改变自己人生的渴望，就这一切关乎到每一个人。我觉得是一篇最好的以脱口秀的形式来讲述当下人们生活的一篇。这不错，打个卡。今天的妆真出片啊！好想发疯！等等，我再打个卡。上大众点评打卡，随时留下生活足迹。马上要上场的，哇，这位脱口秀演员一直都带少年感，掌声欢迎子豪。加油，子豪，加油！嗨，大家好，我是冯子豪。谢谢大家。我今天想跟大家聊聊我打工的事儿。我大学的时候找过一份兼职，是在一个西餐厅当服务员。为什么干这份工作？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家里人老说你们现在孩子娇气，干不了这种吃苦的工作。我直接就去干了。我先说结论哈，干不了。说对了，我入职的第一个困难居然是背菜单。我背不过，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去西餐厅看过那些菜单，太长了，
我看到一道菜叫意式经典肉酱满意千层面配帕玛森芝士薄脆。哇，这不是一道菜，这是一句咒语。我花了3天的时间把所有的菜名全部背过了，背过了菜单上每一句咒语。我很自信，我就入职去服务我人生中第1位顾客。他进来，我说：“先生您好，吃点什么？我可以给您推荐。”他说：“谢谢。”我扫码点餐。但好在就我们餐厅那个菜单他也看不懂。很快他就把手机锁屏，说：“这样，小伙子，你随便帮我推荐一款面食吧。”哼，你听好了，想不想尝尝我们店的意式经典肉酱满意千层面配帕玛森芝士薄脆？他问了一个我从来没有想过的问题：这是什么玩意儿？我哪知道这什么玩意儿？我只背了名字。他还给我台阶下，顾客说：“哎，千层面是不是就是我看动画片加菲猫喜欢吃的那个？”我说：“绝对不是，我们这个是意式经典肉酱满意千层面，配帕玛森芝士薄脆。”顾客看着我，你是不是就重复了一遍？他很不满意，把我们店长给叫来了，指着问说：“哎，这是什么？”我们店长很专业，说：“你看过加菲猫吗？加菲猫喜欢吃的那个。”10分钟以后，我终于知道千层面是什么了，就是正方形的面片一层一层的摞起来，淋上肉末，在我们店卖56一份，在我们老家这个叫没包起来的馄饨，6块钱1斤。我也不贵啊，我1个小时的工钱是12块6，就这样还要纠正我读音呢。我店长把我拉到一边去说：“哎，那个念薄脆，不是薄脆。”我心想，那你这是包削还是剥削呀？太讨厌了，就没有名字跟产品符合的食物吗？茄皇。哇哦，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我觉得它值得一个更华丽的名字，我愿称之为中式汤底酸甜浓郁方便面，配约1颗阳光番茄在里面。鼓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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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各位，谢谢大家。这个雨还会来的，我们假装它不存在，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感谢。我这种不要脸的氛围都是在我当服务员的时候练出来的，好吧？但是真的，各位，当服务员比你想象中的要困难很多，你根本不知道那些人会怎么称呼你。我当时在那儿的时候，我都不知道他们会怎么叫我。你知道我正常以为大家喊我服务员、小伙子都可以，啊，我当时在那儿的时候，在西餐厅，总有些顾客会尝试喊我 waiter。喊得很刻意，因为还有一些顾客喊的是 winter。我还有3个同事，我感觉他们分别叫 spring、summer 和 autumn。他喊我 winter， 我还想走过去的时候跟他说 winter is coming。权力的游戏。这种都还好，他起码还有个称呼。还有的顾客很没礼貌。他直接只剩一个语气词，你看你们这帮没礼貌的顾客。开玩笑，但各位真的不要这样喊服务员，我干过，我知道很吓人，分不清自己是什么物种。离你半个餐厅远，推开门进来，指着你，哎，哎，我店长就在旁边看着，也很配合，哎，滚！我说你们费这劲，你拿个盘子往顾客那儿一扔，我就给你叼住了呀。还有的顾客就纯没礼貌，他都不是一个起始句，他就一个起始词。我之前伺候过一个大哥，太夸张了。大哥坐在这头，我坐在餐厅的另一头，我们中间隔着一整个餐厅。大哥突然把手伸出来指着我，叉子。你说他叫谁？我当时想把我们那个餐具消毒柜打开，我说喊你呢，快点。叉子，这个是我的花名吗？我上班的时候就叫叉子。我上次见到大哥这么给人起名的，还是在《家有儿女》里边，一个叫鼠标，一个叫键盘。问题
我前一天还不叫这个呢，前一天有个大姐喊我喊的是打包，你光喊个叉子，指令也不明确，还想转头问大哥啥叉？因为我们店里确实有不同的叉子。有那种大的，不理解大哥，完全不理解。我能理解大哥只有一个前提条件，就他是一个外科大夫，我能理解他。你们看过电影里那种外科大夫给人做手术，要东西都是止血钳、剪刀、绷带。你没见哪个外科大夫说：“哎，您好，麻烦给我一个止血钳，可以吗？”啊，谢谢。啊，已经不需要了。我那个时候服务的很认真，但是我很讨厌一些形式主义的流程。我们有一套标准的话术，叫2次跟进。2次跟进，第一次就是我端完菜，我要跟顾客说：“您好，您的菜已经上齐了，请您慢用。”我这边就先不打扰您了。第2次是等顾客慢用的时候去打扰他。就一定要等那个顾客吃到嘴里的时候，过去说：“您对菜品有什么意见？我们可以调整，我们不可以调整。我们用的都是预制菜。”所以我们是只有跟进，但是没有反馈的。我刚入职的时候不知道，我真去反馈了。我们有个顾客点了一个马苏里拉牛肉披萨，把我喊过去说：“咱们这个牛肉能不能换成羊肉啊？帮我问一下你们的 chef。”我就去出餐口找我们那个后厨的四川娘娘嘛。我们那个娘娘声音懂的，哇，她用整个餐厅都能听得见声音跟我喊。我说：“娘娘，她说牛肉能不能换成羊肉？”娘娘对着我：“你喊她想都不要想哈！”我回头看着顾客，顾客看着我，干不了，然后很快就辞职了。辞职了之后，其实心里很惭愧，觉得家里人说的对啊，确实是干不了这种工作。人家为什么这么坚定我干不了这个工作呢？直到有一次去跟家里人吃饭，我叔叔对着服务员喊筷子，全懂了。真的没办法，但是我现在其实也想给我的每个段子写一个有价值的底，但我只端过盘子，所以我现在只有一套标准的话术，就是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的梗已经上齐了，请您慢用。如果有需要调整的地方，在路上喊我叉子就可以了。讲到这儿，谢谢大家，我是王老，拜拜。不容易哦，加油！太难了。来，投票倒计时。谢谢冯子豪。同时，在这儿我想提议我们现场的观众真的要认真的给冯子豪鼓个掌。冯子豪是第一个在整个的表演过程当中开始突然有这个大雨，下大雨，而这个大雨的声音其实在不停的干扰他的表演。是的啊，在这样的前提下，冯子豪作为一个新人演员，谢谢大家。我认为他很平稳、很淡定的，很棒，掌握了舞台，并且他给大家奉献出来了精彩的演出。再次谢谢子豪。子豪，来，大老师。雨一直下，现在到了你和雨抗争的时候了，来。这是你的好朋友大雨，大雨得庞博来弄啊！我干不了这事儿。您说那个西餐厅是不是就是那种半快餐的一种路？哎，对，它是半快餐，它是连锁的那种。那我知道哦，那种我吃过。要不那名儿那么长呢？对。哎，可是你们那上菜快吗？上菜我们要装作很慢。哎，西餐厅上菜就是巨慢无比，慢。对。但是现在您那个整个过程之中，已经觉得就是中间做饭什么的，是不是后边是个四川的娘娘？对，听得见。哎，拿过来怼我吗？是不是过河了的感觉？这天是不好聊。他真的会这么喊的，真的这么喊。我觉得子豪就是上回我也说了，他就是写笑话，然后还要推理的所有的这些那个结构，你就感觉这人特别会写，特别厉害。但是
大老师，大宇，大老师小声点儿。没事，没办法，没办法，就是说能不能进决赛还是个悬念。但是我觉得，不管说这回进没进，我都希望您一直来我们脱友，因为您每一次的演出我都觉得是非常精彩、非常在线，了不起。行，感谢，谢谢你。子豪现在自己的心态是？我现在其实心态已经逐渐的就是平和下来，因为我这个人向来运气很差，我第一次上节目第一轮就抽到跟小齐打。然后如果你们看后边的节目，会发现我接了2个截然不同的难接的场子，然后我以为这一场会正常一点，然后，哇，没想到你是新一代岳岳，这一代的脱口秀锦鲤。其实不只是比赛，也不只是讲脱口秀，我这种有点倒霉的这种状态已经持续了很久，好像我的人生就是很倒霉的。啊，没有，不能这么想，不会，别这么说。还没看票数呢啊？对啊，好。对呀。我说错了，我只是说我非常希望一直看您演出，是这个意思。没问题，大老师。大老师怎么有一种已经醉了的感觉？有悬念，有悬念。好嘞，没在唱衰啊。周深，快赶紧来圆场，快！你的声音可以，你的百灵鸟。哇，听得到吗？我想说你真的很棒，你知道吗？谢谢。他的脱口秀的技术就不说，也非常厉害嘛，大家很喜欢。还有一点就是，其实包括刚才那样的那个临时反应，是需要非常大的心理的准备的，因为你不去忽视它客观存在的东西，其实是需要一个心理的一个承受能力的。所以我觉得他所有不仅仅是脱口秀的能力，还是掌握整个场子能力，还是应变能力和对自己的自信，都应该要跟你的脱口秀能力一样，要越来越强。所以相信你，你真的很棒的。耶，棒的，子豪，谢谢您，感谢。我想跟子豪分享一个我自己的一个感受，就他想分享一个感受。啊，听到了。我觉得人生如果是倒霉和幸运总量其实是一样的。如果我们之前你就一直倒霉的话，那量已经差不多够了，之后就都是运气了。哎，否极泰来，哎，是我个人特别坚信的一点。然后就是刚刚这灯我一定要拍，就是我觉得你表现得非常淡定，有大将之风。因为接在 TZ 后面，对，谁接都是特别难打的一场仗。而且突然下雨，这一切好像是老天要考验一下你，但是你拿捏得非常好。所以无论怎样，我觉得大家已经看到你了，子豪，所以你一定得坚信这一点，会越来越有运气的。好。我觉得子豪在过往的表现和这一次都已经很好了，而且你也是一个很有舞台魅力的人，观众都被你吸引了。但我也是有一点小小的在意，比如别人不够尊重你，只叫你东西这个观察呢，过往好像也有演员讲过了，就是保安叫他电动车什么的，就是这个观察，我觉得，如果能再有一点你自己的观点，或者再分析一步，我觉得就是更新的东西。还有关于西餐的名字很长，那之前也有演员讲过奶茶的名字很怪，对吧？我觉得这些都可以翻出你更有特色的花来，就是处理前面有演员处理过的内容，就是可能会稍微更难一些，但也更容易被人记住。好然后我觉得你作为一个新演员，然后已经这么有魅力，已经非常有天赋了，就希望你越来越好。OK， 感谢，谢谢大家。来看一下，在一场大雨，不断的给冯子豪带来演出困难之后，冯子豪获得的票数是。谢谢你们，谢谢。冯子豪进入到目前的第4，谢谢大家。抱歉，阿塞要进入到等待区。来了。可以的，没事的。再次感谢现场所有的观众。当现场出现这种突发的声音干扰的时候，你们仍然在气定神闲地把所有的注意力放在优秀的脱口秀演员的表演上，再次掌声送给各位。虽然大家都很优秀，但是我觉得我提议我们休息20分钟，我们等雨，我们等雨小一些，要不这个声音的存在确实会带来干扰，对，好不好？确实，对。我们先暂停一下我们的录制，等雨小一点我们再继续，好不好？再次感谢各位，谢谢。
这玩意儿它10年脱口秀了，这也没有演员哪天讲着讲着比着赛下雨了。我当时脑子一片空白，我听不到观众的笑声，所以我知道观众肯定也听不太清楚。困难很多，你根本不知道那些人，全部都是雨打在棚上的那个声音。这种事儿你赶上了就是没办法，说是没办法，就是没办法，没办法，有啥办法？没办法，也没啥办法。不管是讲脱口秀也好，还是之前所做的一些努力也好，总是感觉到了最后的时候就会有这。不会，别这么说。中场休息，大家都过来安慰我了。你要人生完蛋了，我就觉得我们早完蛋了。赵越过来也没说话，抱了抱我，浩哥，我说我很难比你处理得更好，很厉害啊！大家真的每个人都太好了，我突然感觉不是我自己在淋这场雨，其实大家都在淋这场雨，大家在帮我想怎么对付这场雨。马上要上场的这位朋友，今天继续给我们分享的是他生活里面遇到的小烦恼，掌声欢迎赤越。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是赤玉啊。前面很多人跟大家谈职场，谈什么教育，我今天想跟大家谈恋爱。不是跟你们谈啊，因为我大学是理工科，真的很难谈恋爱。理工科男生多的就跟和尚庙一样。之前我同学给我介绍了一个文科学校的女施主，我给他说我们学校男女比例是4:1，他说他们是4:6，我说那你得约分呢。有人已经开始跟不上了。因为这是一个很高级的小学知识点，你起码得上过6年级以上的。没事，有人听不懂没关系，我给大家科普一下。这个约分呢，它是要找2个数的最大公因数。最大公因数有人不知道，他得看这个数是质数还是合数。质数呢，你们下去自己学啊，因为再科普性质就变了。传出人家说有一群成年人在这欢聚一堂。借着脱口秀的名义搞教培，在这聚众复习小学数学。但是我当时告诉这个女生，我说4:6要约分，我觉得我也太细节了吧。因为网上都在说那种注重细节男生真的很加分啊。果然他就不理我了，他不懂我的小幽默。当时真的很难受，虽然没有谈过，比分手了还难受。这种感觉就是像分手，但又不是分手，它属于是约分，就是约等于是分手了。现在网上把那种出生之后就没有谈过恋爱的叫母胎单身，简称牡丹。好多人说26还牡丹真的很丢人啊，所以我不是啊。他们说那你啥时候谈的？我说你别管，反正肯定是出生之后谈过。他们说你不承认是吧？不承认你是牡丹，但是你也恰似牡丹。我说那我就是芍药呗。因为我的现实生活中性格是非常腼腆，可能是因为我的这个身高、外貌还有身高，很内向。我之前跟女生对视会脸红，现在好多了开始斜视了。我去问了我一个叫小红的书。我说我为什么容易脸红？上面分析的非常专业，说我是敏感肌，叫我做好防晒。晒是害羞的英文。就是要防止害羞。我跟异性朋友进行眼神对视的考核，脸不红心不跳，但是他突然向我靠近了一下，我说客官不可以。你靠得越来越近，不是考试前也没说还有附加题。
之前读研的时候鼓起勇气参加过一个那种线上的硕博交友的活动，很多人说希望对方风趣幽默是加分项。我当时真的特别想告诉那些自称幽默的1.8米小帅，不要拿你的爱好挑战我的兼职。我舍友说你这个话还挺幽默的，但是你可能得理解一下什么叫加分项，就是一张试卷它不能只有附加题。他说我说句真话，就你长这么矮，除非你特别帅，要不人家为什么跟你谈呢？真话是真难听的。我就把对话发给妹妹，希望她能安慰我一下。我以为她要说你同学说话也太难听了吧，她说你同学说话也太直接了吧。我说你说话也挺委婉的。我恨1.8米小帅，我舍友就是女生加他不会聊，他说你帮我聊一下，幽默一下，你附加题做得好。发完之后女生开心的回复哈哈哈哈，我笑不出来了，我怕真让他谈上了，我更怕是他谈上之后我也聊陷进去了。那我们3个就很微妙了，我是他们爱情的不必要不充分条件。我说你自己聊吧，我怕我这个开场演员太炸了，你接不住。但是他的聊天，说实话已经超越我的喜剧理解了。他不跟人聊艺术，不聊人生，他跟这个女生聊张作霖。你不应该聊张凌赫吗？他说张作霖就不会打仗，当年要是我就这么打。太炸了。我爸都不这么聊天的。没想到女生回复说对，就得这么打。2个军事战略家。感觉他们要改写近代史。但是他的聊天给我提供了新的恋爱思路。我现在开始看百家讲坛了。我后面是我跟女生说，我说那个秦始皇就不会打仗。啊，他说我爸都不这么聊天了。然后又被约分了。导致我真的越来越内向。我读研3年，唯一一次跟异性有接触，是他不小心绊了一下，冲到我怀里边的。哎呀，终于让我演上偶像剧了。根据我的经验，我觉得这儿肯定有一个慢镜头回放，然后女主角在心里边小鹿乱撞，我当时心里边那也是小羊驼乱撞啊，因为跟他一起撞在我怀里的还有一份某亮麻辣烫。你们就听这儿押韵都能听出来有多烫了，给我烫成个 rapper 了。因为那个汤洒在我身上，我的动作跟那 rapper 装酷一样。我在那儿我说，哎呦，这是吧？呈现了，呈现了，老实人颜色。我说怎么这么燥呢？但是他反应很快哦，他就很快的想办法给我降温，用他的冷漠。他说了一句成年人非常擅长的虚假的问候，真虚伪呢。但是他比这个还虚伪。他说：“哎呦，没烫着吧？”我寻思，不然呢？你该不会觉得我刚才叫的那一声是准备唱山歌呢吧？你知道你端的这玩意儿叫啥吗？麻辣烫，烫麻辣。我当时看着我胳膊上还没甩掉的金针菇，我真的很想问一句：你为什么要吃清汤的呀？麻辣烫，你不要麻，你不要辣，就往死了烫。当时真的太尴尬了，他脸都红了，我脸也烫红了。那是我上大学第一次跟个异性没有对视就脸红，但我真的希望再见不要红着脸。虽然他是我除了我妈以外第一个关心我冷暖的异性。但是我们这个偶像剧组还是毕业了，因为他给我道歉的时候说实在不好意思啊，同学，阿姨是第一天在这上班啊。为什么我没有一开始告诉大家是阿姨撞的呢？啊，就是想让你们觉得我也经历过浪漫的邂逅啊。我现在感觉我只能去参加那种相亲的节目了。首先大家应该会看一段 VCR， 没有是吧？因为我不太好意思拍啊，你们自己可以脑补一下。下面我说一下我的恋爱宣言，这个我也不好意思写，你们自己脑补一下啊。有人可能觉得这段莫名其妙没有梗，因为梗我也不好意思写，你们自己脑补一下，反正你们就自己找地方随便笑啊。
对对对，别客气，千万别客气，就当自己家段子一样。我这是个自助段子。他们听完说你别脑补了，补脑吧。你是不是就不想脱单找女朋友？我想脱优。他说那你就像孔雀一样，你开屏啊，你给自己打广告呀。我最烦开屏广告了。而且说实话，我开了，我羞答答的芍药静悄悄的开。但是像我们这种又内向又幽默的人，你在开屏，别人觉得你在开玩笑。下面我不开玩笑的问大家一句：你们想看 VCR 吗？好，你们已经看了8分钟。好，我拍完了，谢谢大家。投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诗韵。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哎，本身向往什么样的一个那种爱情？就那种特别轰轰烈烈的，还是那种特别稳当当的？轰轰烈烈我感觉很难，因为我到现在最轰轰烈烈的事儿就是高考啊。就感觉还是可能向往平静一点的，就是过日子啊。上来就过日子呀，直接跟人过日子。那个就是说，之前向别人表白过吗？用您的一些巧妙的语言。以前表白过，被拒绝了啊。被拒绝了啊？那要成功了，我就不说这个了，对吧？对，我只记得拒绝，反正因为已经过去10几年了。诗韵，你今天是紧张吗？有点？别人也稍微有一点吧。我不知道，我是单纯的感觉，是不是语速有点快，袅袅的感受？诗韵这一篇稿子线索和结构都是完整的，就是能看到你大的话题是说谈恋爱很困难，然后一个是因为性格腼腆，还有对外形不自信，以为自己幽默，其实不是很会聊天儿啊，对啊。但是感觉你论述的过程中好像稍微有一点犹疑，就是好像每一个都没有分析得更深入一点。哦，但是你中间有一个小的呈现什么的，还是挺有意思的。那个 rapper 那段，对对对，感觉好像比你第一次上台呈现的更多了。对，之前完全不敢动。因为你的个人气质蛮清新的，所以你讲这种段子，我觉得可以更有安全感一点。对，你可以把态度表明的更明确一点，我觉得。就是应该把自己的特长，把你的性格用到极致，就是你可以有特别大的反差，而且我们会觉得你讲述的是可爱的，而不会有被任何冒犯到的感觉，因为你本人非常温和。哦，明白明白。因为语速快的话，可能最后出梗的时候没有那么的从容，然后中间你所有关于理工科文本的一些梗都巨搞笑，就关于张作霖那个地方。哦，当然你可以此刻就需要一个特别无厘头的极具反差的梗，但是你总是要有一些铺垫。为什么从前面突然到这个梗，那个中间就那个地方，我有一些觉得有一些突兀到。这个可能就是因为他确实也是个真事儿，就我也没想到会有这么突兀的聊天儿。我们找世玉2个朋友推荐他一下。我还有2朋友呢。哦，好嘞，太棒了。我这么多人只有2朋友，谁能做推荐人？小五和 TZ。好，来2个朋友嘛。小五，你是诗玉的朋友，他再也找不着对象了。首先，诗玉的情绪是非常稳定的。好。其次，他做饭非常好吃。对。加分奖啊！这个厉害，这个厉害。哦，有人看过节目是吧？对，他做的那个油泼面啊，然后还有我们一起在大王洞做的饭，真的非常香。然后人品啊什么的也非常真诚，所以说非常推荐。非常推荐。但是毕竟是找对象，不是找家政啊。情绪稳定，做饭好吃，然后人品还不错，找还勤快。对呀，找那个没事来。你实在不认识就算了啊！不是。谁呀？他很亲和，很温柔，他照顾我。哦，他会照顾你。对，他会照顾我，他教我扯面。我就只有这一个技能。他传给我吧，我是他的弟子。我是亲传，然后我传给侯志源了。我们是3代已经在大王洞完成传承了。就是油泼面。对，扯面这个。哇塞，他是瞎扯的。人小2口，他们都是搞单口喜剧的。行，就当刚才一切都没有发生啊。来看一下世玉
最后获得的票数是167，167。我们看一下大排名。很抱歉，世玉没有能够进入到前排的区域。可以了，可以了，没事儿，没事没事，挺好。女孩子夸他，我们夸他，他就会很不好意思，就特别忙，就这样。哎，别说，我这会有点热，就这样感觉。他就是很害羞。这也算是很大的一个突破了，确实，你先别管演的咋样吧，反正这感动了。之前在台上确实是站着不敢动，今天稍微有那么一小点呈现，虽然我不知道呈现的咋样，但是还挺好玩的。我在台上狠狠的呈现，我狠狠的走过来走过去。下一位要上场的这位朋友，对他之前做过的一些事情要有一些小反思，掌声欢迎侯志远。侯志远，侯哥加油 ！Hello， 大家好，我是侯志远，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我讨厌开屏广告，这个不是现挂，这是我本身稿子里边的东西。因为我不只讨厌开屏广告，我讨厌手机软件里边的各种广告。所以我之前做产品经理的时候，我就立志给用户设计那个干净简洁的软件。结果入职第一个任务就是设计弹窗广告。领导来考我，说小侯，你说这个弹窗广告的关闭按钮应该放到哪？我说按用户习惯肯定是放右上角。他说放右上角，那不就找着了吗？我们得放在左下角，这样用户花点时间找就能多看一会儿广告。我说还能这么干呢？那要不然我们直接把那个关闭按钮换成打开呢？哦，对哦。他眼前一亮，他说：“哎，说我心坎里了啊，我去试试。”15天之后他回来了，说小侯，这个是违法的。15天。我当时工作的考核指标就是看用户在广告那个页面的停留时长，所以每次考核之前，我都感觉自己不像产品经理，像曾毅，加班加点都是为了让用户留下来。我不想纯恶心用户，我想发挥我的创意啊！我想把关闭按钮设计成一朵含羞草，这样用户一点那个关闭按钮就会害羞的躲起来。然后说哎呀，别点我。别笑，你也过不了第2关，你知道吗？我同事就会更直接一些，他在弹窗广告上放了好几个关闭按钮，有叉，有关闭，有跳过。我过去问他，我说那哪个是真的？他说你自己试试呗。我试了一下，那个叉是装饰图案。点关闭只能关闭掉关闭按钮，点跳过又跳到另一个弹窗了。我真是人外有人，窗外有窗啊！真是。领导看我业绩不行，就让我去研究我们行业里边的一个大杀器——摇晃跳转广告。我本来心里就过意不去，我很难受。更难受的是，我奶当时刚开始学智能手机，你说人岁数大了，手本来就抖。手一抖就跳到其他软件里，老太太当时一天淘70多次宝。给我奶气坏了，过来问我说：“你说这破玩意儿谁研究的呢？”我也很心虚，我说研究这个的是孙子。不想干，但也不敢辞职，我就忍着恶心干。领导也看出来我努力了，给我发了一笔奖金，N+1，终于解脱了。而且这个奖金是我自己争取来的。他开始问我说：“小侯，那个没有赔偿能接受吗？”我摇了摇头，跳转到了劳动法。
他说我做这个工作没有天赋，让我看看行业前辈都是怎么做的。我就去查了一下，我才发现发明摇晃跳转广告那个人，同时还发明了一个功能叫视频超级暂停，就是你看视频的时候一点暂停，视频迅速缩小，广告铺满屏幕。同一个人发明的，他因此获得了互联网广告领域的一个大奖啊，被誉为我们行业里的天才。我只感觉到恶心。我怎么发明的东西越恶心人就越天才？你按照这种标准，那我们行业里遍地是天才。我又去研究了一下啊，有玩那种文字游戏的天才，他能通过简单的形容词就对我们进行道德绑架。取消订单是狠心取消，退出软件是忍痛离开，只有打到车了是开心出发。我说开心这东西你也得分场合吧。那如果我要是去医院做心脏手术，也是开心出发吗？我那是出发开心。然后忍痛离开。发个优惠券过来问我是惊喜领取还是残忍拒绝。你凭什么定义我的行为啊？就算你要用文字影响我的操作，我感觉只给2个选项有点太少。我希望能有5个选项：惊喜领取啊，假装惊喜领取，嘴上说不要嘛不要嘛，但是领取，残忍拒绝，滚。哎，用户真的拒绝也不要紧，你可以再出一个弹窗挽留一下。你说哎，优惠券给孩子的，给孩子，这行。还有那种偷窥用户隐私的天才。那他四处获取我们的个人信息、家庭住址、监听麦克风、偷看相册，唯一拿不到的就是我们的支付密码。所以一个劲儿的劝我们开通免密支付。哎，就算我想骂他，他也会说这都是你自己同意的呀，我都写在用户协议里了。用户协议我向来都是只看标题，然后就去找在哪打勾。啊，对呀。我前几天随手点开了一个软件的用户协议啊，95页。看到第6页我就感觉无所谓了，你要啥我都给你，你把我遗体也给捐了吧，你都拿走。什么？但协议里边有一条让我印象非常深刻，他说您是否同意以弹窗的形式通知您地震预警以及最新的产品优惠信息？天才！这2个信息结合得很巧妙啊，因为地震来的时候一摇晃，我肯定就到某宝了。谁不想在地震来临的时候用历史最低价买一个头盔呢？但那种时候哪有时间下单呢？还好我开通了免密支付。研究了一圈，发现我当不了天才。我很幸运自己现在进入脱口秀这个行业，因为在这儿我能见到真实的观众。我努力工作也不会恶心到你们啊！我是为了让你们笑，在这儿我没法给你们摇晃跳转啊！不可能你仰头一乐发现，哎，到商场了，不可能这样。我们相互信任，我也不可能讲一半故事突然中间插一个广告吧？不能吧？放心啊，这里边没有广告，我问了一圈啊，没有一个赞助商的广告愿意加在这儿。所以，我有底气说这个话。2季节目了，我讲了8篇稿子，里边没加过1句广告。你们呢？哎呦，我也没有。开玩笑，其实不怪他们，我只是觉得在脱口秀中间加广告，发明这个的人才是真正的天才。首先，它防不胜防，它不像其他的广告，你防备做得好还能提前跑，那么防晒做得好，年轻不显老，真防不住啊！你想关掉吧，没有关闭按钮；要拉进度条又怕拉过了，你一点暂停又出了一个新的广告铺满屏幕，太恶心了。所以大家放心，讲完这篇稿子以后，我的脱口秀中间应该加不进来广告了啊！我找到这个广告的关闭按钮了，我先点了，拜拜。
你们呢？我找到了广告的打开按钮。抓紧最后的投票时间，来，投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侯志远。今天小侯说这个内容，是不是很多人特别有同感？太有同感了。但是你的那个创意挺好的，大老师说特别好。哎，这个礼品券给孩子的。而且你要说这个消费陷阱，它就深不可测。说了半天，大家都一说广告就感觉要谈，就感觉特别反感，对不对？然而你开通 VIP 就是要跳过广告，开通 VIP 就要多交钱，然后所以就是变成了就是里外你怎么都得花钱。其实那我们就认了吧，这个世界反正就是为了花钱，就是这样的。哎，然后但是你之前真的干过这个事儿啊？对，就是因为当时那个叫商业化产品经理，就是研究这个广告怎么投放的，对。但是这事儿确实是挺神的。对。哎，但是就有这个世界上，哇，好神奇，就是有一堆人琢磨怎么麻烦别人，对吧？就是他想尽一切自个儿的才华去怎么麻烦别人，给别人添麻烦，然后添麻烦的挣钱，然后给你一帮人有包括帮你解决麻烦。解决麻烦的人。我听说硅谷那帮人就是在想，我只要有一个人有一个痛点，我去解决这个痛点，我就能做一个挣钱的 APP 产品。所以啊，这两拨人，这个世界哇，都向着咱们挣钱呀啊！都是你们的钱啊，谢谢，没有办法了。但是小侯这一段确实把生活当中大家很多现实的痛点或者叫麻烦吧啊，都给说出来了。之前不知道该恨谁，现在知道该恨谁了。不全都是我做的，不全是。是，我也没想到小侯人看着挺好的。没想到小侯是干这个的，没想到脱口秀素材这么的罄竹难书。这不是其中一小段工作经历啊，不是所有的工作经历。小侯这篇也线索很清晰，但是前面就是稍微有点难讲起来。但是你后面还是用了一些技巧，有 what if 什么的，就又把观众带起来了，还是很不容易的。谢谢您老师。哎，小侯，但是有没有什么方法能快速的关啊？就是这事儿就没有。在那个手机的设置里边，其实有很多就是选项，因为那个是相关部门要求的，它有一些东西是必须是允许关掉的。就比如摇晃跳转，它是可以关闭掉手机里边陀螺仪，它就不能摇晃跳到其他软件里。对，你看哇，你该教教我们这个呀。哎，你这个脱口秀真的，我们听的都跟大老虎似的，哇，我也是第一次遇到。恭喜小侯成为他们行业的吹哨人。但愿吧，但愿吧。而且恭喜小侯这一季，就他的情绪，你越来越允许自己的情绪在舞台上能够充分的展示，可能跟离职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反正我都这活儿我也不干了，爱谁谁。就所有的情绪回不去了，这回彻底回不去了。对，所以你有了情绪以后，以前可能太过冷静了。有了情绪以后，它变得很有感觉，很有味道，很有温度。所以我很看好小侯接下来的表现。谢谢。哎，所以小侯，你觉得你成功了之后，你想不想让你的中国脱口秀中间有商务啊？就是，让我做的话，我可能会做的巧妙一些，就不要。哎，可会推荐自己了。对，不要烦到大家。对。但是刚才小侯在整个的那段里面说，不会有任何的一个商务想在这儿插进来，其实已经给我们所有的，包括大众点评，包括茄皇，包括那个海天，都已经做了最好的态度表达，所以也是很好的广告，厉害，非常好的广告。来，刚才侯志远这段呢，我们可以把它叫做生活小百科脱口秀，真的是长知识啊！在这段脱口秀结束之后，来看一下笑团的4票满票，小侯得到的票数是不上180。哇，也可以。183，可以。位次要发生改变了，侯志远超过了冯子豪，很遗憾，海波老师要进入等待区域。试过几个方案，第一版叫忏悔录，
第一句就是对不起，我忏悔，我之前做过哪，然后我忏悔。讲到中间的时候，前排观众说你也太恶心了，我真是第一回见着直接开骂，给我吓着了，你知道吗？我就没敢用那个结构去弄，因为他不可能全都是我干的，我又不好解释，我就硬着头皮那场讲完后，我赶紧就换了。啊，那我就完整的演一遍。惊讶领取，假装惊讶领取，虽然说不要骂，但是领取，残忍拒绝，滚！啊，大概是这个5个，就，可能没用是对的哈，就确实我有点演不太好。姐，你觉不觉得这烧烤吃的没气氛？是啊。干巴巴的，差点意思。这时候如果有弹窗，就会说：“尊敬的用户，检测到您气氛不足，是否立即提升？”靠弹窗不如靠自己。来罐可口可乐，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这一口下去，心情舒畅了，胃口打开了，气氛也拉满了。可口可乐配烧烤，气氛少不了。嘿，还能再来一罐不？帮。检测到用户畅爽气氛需求，是否一键续杯？这弹窗我喜欢。哎，大老师，你看现在把边的是？哎呀呀 ，Say goodbye， 来 ，Say goodbye， 最美不过夕阳黄。马上要上台的这位选手，本季一直在稳定的发挥着他的特长，掌声欢迎陈火腿。谢谢大家，大家好，我叫陈火腿，非常感谢大家依然坚守在这里看我们讲脱口秀啊。然后前几轮比赛，我的段子讲的都是关于我个子矮的，我还讲。我这么矮主要怪我爸，因为他只有1.6米，但是他那么矮就只能怪他自己了，因为我爷爷有1.7米，所以我是算过的。按照自然生长的话，其实我就算矮，也不至于只有165的。所以我怪我爸，从来不是怪他给我的先天基因，我是怪他后天对我一系列的反向操作。比如说初中其实是一个小孩长高的黄金时期嘛，但就因为那时候我稍微有点胖，我爸让我减肥，从那天开始就每天只给我吃稀饭馒头了。你头一次见给小孩的减肥方式，居然是制造营养缺口，只补充热量。然后每天早上6点钟把我叫醒来，让我出去跑步，那个意思就是，快起来，别分泌生长激素了，出去分泌点乳酸。但你还别说啊，搞了一段时间真的有效果嘞，我的体重再也没长过，身高也是。所以我按道理来说，本来我可以长到1.7米的，但是我爸通过他的帮忙，硬生生让我长到了1.65米。你说这算是标准的打压式教育吗？不是，这是我爸对我矮的教育。我也抱怨过，我说天天吃馒头长不高吧？他说乱讲，你看那北方人那么高，就是因为天天吃面食吃的。我说人家天天吃面食，又不代表人家天天只吃面食啊。他说所以还有稀饭。不过后面他也做了调整。他把馒头啊换成了面条，他说可能是因为馒头白白胖胖，但是面条瘦长瘦长的。他说吃东西还要讲究以形补形，拿面食来以形补形，那能行吗？那肯定是补形的。人还是要补充蛋白质的吧？我平时吃的差也就算了。所以6一儿童节啊，我斗胆提了一句，我说：“爸爸，我想吃肯德基的炸鸡。”他说：“吃炸鸡？”我有个同事的亲戚就在那店里工作的，我心想，意思是可以免费吃吗？他说：“那每天剩下的炸鸡，他们自己都不吃，直接拿去喂狗的。”我说：“那狗一般在哪里呢？”哎，你要说炸鸡是高消费，他舍不得也就算了，关键是他在生活中对我也很抠。就小时候冬天泡脚，
我只能跟我爸用同一盆水泡，因为他怕浪费水。而且每次那个烧开了的水啊，他几乎都不掺冷水让我泡，因为他怕浪费温度。我说烫，他说这有什么烫的？我怎么一点都不觉得烫？他当然不觉得烫了，他那个脚早就被烫死了。那个脚水里通电他都不怕，他怕烫。当然真的通电他还是怕的，他怕浪费电。他怕浪费电怕到什么程度？湖南的夏天啊，可以有40多度，他可以不开空调的。他规定我们家就一台空调，他心疼得很。他规定只能晚上睡觉的时候才能开，然后为了省电啊，我们家越睡越晚。我本来就要早起，现在还要晚睡，那能长高就有鬼了。而且就算啊开了空调，你也睡不好的，因为他会等我一睡着就偷偷起来把空调关了。哎呦，你为什么不用那个遥控器设置定时关闭嘞？他不信任空调，为什么要偷偷的关嘞？他觉得只要偷偷的关，我就反应不过来了。哎，有几次确实是没反应过来，那直接热晕过去了。而且啊，我最想不通的是什么？明明就摆在明面上，就是因为我们家里穷，但是他从来不提穷的事，他还反过来怪我不能吃苦，就经常拿那个变形计教育我。可能因为我们是湖南的吧，湖南卫视的节目，他觉得我们湖南人想上就上的。他也不管人家要不要，反正你上。经常指着那个电视的变形计跟我说，他说：“你看人家山里小孩好懂事啊，人家这么小就知道帮家里做事，人家把事做了，完了人家学习成绩还好，我都不要求你帮家里做事嘞，你把学习给我搞好一点就行了。”我听着那个气啊，我就等城里小孩出现那一趴。我说：“那你看，那城里小孩，他爸人那么大一把年纪了，还让儿子打。人让儿子打了，完了还给儿子钱花，我都不要求你给我钱花嘞。”那天我被打的，那就像个城里爸爸一样。讲实话，就哪怕这样，我觉得我家也没有像小四爷家那么穷。他是真正的穷门，我爸是真正的抠门。只不过你人在抠门下生活久了，你也受不了的。所以长大后我几乎也不怎么回家，不喜欢跟我爸联系。反正现在我长大了，什么东西我喜欢的我也可以自己买。直到我参加工作的第5年，我去看房了，我开始联系我爸了。我刚才想着我也就不联系他，我就自己攒钱偷偷买个小房子，反正只要有热水和空调就行了，有什么我也没有要求。但是我就跟他怄气，我想的是，但是我朋友听到这个说法，他就跟我说，他说你这不是在跟你爸怄气了，你这是在替你爸争气，你爸知道了肯定笑死去。他肯定说：“哎呀，就是小时候对你教育，你看还是有用吧？你现在这么独立。”我一听到这话，我受不了了。我说：“不行，那我得告诉他。”我还是告诉他了。只不过我在告诉他之前，讲实话，我又怕他讲那种话，我又怕他讲还买房啊。我有个同事家亲戚，就卖那个楼盘的，那个房子他们自己都不住，给狗住的。但是我真的告诉他之后啊，他其实这些话他都没有说，他就只是问我是不是真的看好了。我说差不多吧。然后第2天，他直接打了70万过来。哇！而且什么都没有解释。说实话，那是那么多年来我爸形象最高大的一次。我感觉那天我爸怎么都有个168了。我妈后来跟我说啊，我爸是他们4兄弟中个子最矮的。就是因为小时候挑重物挑多了，那个扁担啊，把他的个子压矮了。我说那他们几个怎么不挑啊？他说你爸不善言辞，不懂拒绝呗。我说不懂拒绝，他拒绝我好多次了。
他说：“哎呀，你爸那是因为从小吃苦吃惯了，你爷爷从始至终也没有给他兜过底。你爸对你小时候是抠，但是他是想攒钱给你兜底，但又怕你从小吃炸鸡，长大了在外面吃不了苦。”我说：“所以就一直让我在家里吃苦。怎么家里的苦比外面的苦卫生些？”但是真的收到钱之后，这些都不重要了。这苦还是很值得的，因为我原来是一直以为我爸不爱我，后来才知道其实是每个人表达爱的方式不一样，尤其是像爸爸这种物种啊，他是典型的回避型依恋。你让他表达明确的爱，其实比登天还难，但他也不是没有爱。对，我爸对我是抠，但前提是他对自己更抠，所以在抠和更抠中间硬抠出来那么一条缝隙啊，就是他的爱。你看着很少，你们鼓吧。你看着很少，但是问题是他抠了30多年，他一点一点帮他儿子抠出来一套31厅。所以我想在这里跟我爸说的一句话是，因为他也看这个节目啊，我想跟我爸说：爸爸，能再给我多一点爱吗？讲这么多吧，谢谢大家。火腿的投票之所以重要，因为将直接影响到瑞瑞的去留。瑞瑞没事，叫车吧，叫车吧，叫车吧，就在楼下了已经。对，来这么。火腿他讲话这种方式、节奏，然后出梗的方式都是我特别喜欢的。但这次他跟以前完全不同，就开始有一些走心的、动情的那个东西，是跟陈火腿过往风格截然不同的。我特别想知道你这次的你的想法是什么？其实这个我说了要一直说个子矮，因为这个对我影响很大。追根溯源的话，其实就是我爸。这是实话，因为包括我也说过，我为什么会做脱口秀，因为你在家里一直没得到那个认同，你就会去外面要。所以我是跟自己这个身高和解了之后，理解了我爸，我才敢讲这个，因为我原来是不敢讲的。明白，对自己诚实一些，是不是一下就好多了啊？那我想多讲一句，可能看完之后会有人有不同的感受，会觉得过往也许他的父亲做法，你完全去和解没有必要。但我觉得每一个具体的父爱是由那个具体的孩子可以做决定、做判断的。是的，因为我怪不了我爸因为我爸只有1.6米，哦，所以我就预期管理是个很重要的东西。所以我从小我就跟我妈说啊，我要长得跟我爸一样高。哎，你看预期管理管好之后，我还赚了1厘米。就是我觉得你很勇敢，因为我觉得如果换作是我去那个舞台上，我说不定我没有那个勇气去，就是你害怕这个东西，然后站在舞台上去，再给我多一点爱吧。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勇气去说的一个话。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火腿的这个版本是超乎我意料的，然后深深的就扎进了我的那个心中。对。谢谢，也希望所有可以大胆表达爱了，我觉得很重要。谢谢主持人老师。价值70万的段子，对，真好。或者有一个特别可爱的点，他明明想表，他也跟他爸是一样的，我们都是这样的人，都拐着弯来是吧？对，然后他还得说，你看这么点一个份儿，什么类似，对，他还得杠着这么说，抠对我还觉得中间，他怎么心有点冷啊？就是感觉。但是本身是容易冷，因为它离太阳有点远。然后，但是本身，然后但不冷，没事。但是我就是觉得这种爱是很神奇的。哇塞，就是因为我们抱怨说别人爸爸不敢表达爱，我们就真的敢表达吗？就是你明白吗？所以我觉得好厉害，我真的觉得很厉害。通病吧，就是从小不太表达爱，你时间长了你就是不会。对，你会用一种更抗争、反抗的方式就推开，然后会
你宁愿让自己承受那个痛苦，你都不想去直面那个。对，但是这样的话，那对方就更感觉不到爱了，所以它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循环也好，怎么样？所以我觉得应该让爱变得更抽象一点，别那么具体。比如，因为具体就是说我必须得跟你说我爱你，爸爸。但是我生活中有那么多，他说他可以通过一个缝隙，可以通过那么多意象的、抽象的、美好的事情表达，我们的心界就变得会更宽一些。我觉得这样更好，棒棒的。对，所以谢谢火腿，谢谢2位的分享，也谢谢火腿的这段表达。来，火腿，票数是。怎么会是我的身高？没事，咱们开心就好。来，火腿要暂时的进入到待定的位置。来，各位朋友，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周深说那个得分那数是他身高，好敏感的数字。马上各位有一张卡通明星脸，可塑性极强，掌声欢迎阿修。谢，感谢大家，我开始了。你们好，我叫阿修，谢谢。我在节目里讲了我追星的段子，我看到很多视频号转发，但是没有一个人提到我的名字，他们都叫我追星女。其实我代表不了追星女，这是我真实的想法，我代表不了追星女，我甚至很难代表女。那些视频的弹幕我都看了，在那弹幕里，我不光是我自己，我还是王建国。还是《飞屋环游记》卡尔爷爷。好像说我讲段子一直闭着眼睛，我一开始真很想反驳，我睁开了，但到后来想算了，对，我就是闭眼了。我今天会闭72次，请你们等着看我72遍。这是一个非常烂的谐音梗，为什么要出呢？因为我是王建国。接受了，很容易就接受了，因为他在说完那一切之后还补了一句“修修你好厉害呀”，这就可以塑造我了。这句话就足够塑造我了，因为你只要跟我说“修修你好厉害”，你可以祝福我考过专8吗？我绝对祝福。哪怕你跟我说我好喜欢你啊，修修，你可以帮我要某个明星的签名吗？我可以模仿。我就是一个普通人，你对我有什么期待，我会很认真的。我从小就这样。我们那个时候，我家里人喜欢看一款综艺，叫《我爱记歌词》。哦。有一次看到1万块钱的猜歌名，那个题目长这样，你们听一下，价值1万块啊。那个题目是。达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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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要跟唱，不是啊，跟唱是没有钱的啊。那个歌名叫做《我在那一角落患过伤风》，一字不落的说出来。什么啊？什么？它不叫不某高广告，知道吧？它叫我在那一角落患过伤风，我一个字不差说出来，整个客厅狂欢。他们说，要是你去啊。这1万块就是我们的了。那是我第一次看到我们家人对我的肯定和期待，还有对钱的贪婪。他们跟我说：“你太聪明了，你一定要去。”我说：“哦，那我试试吧。”我就开始备赛了，很努力的记歌词，但那是17年前，音乐资源很匮乏的。你如果想听很多歌，只能像我一样，每天去步行街走。听外放的音箱，那就是一些不能切割的每日推荐。还有另一种方法，打电话听铃声，你听久了，你歌词本都记差。我跟你讲，我当时歌词本记的是什么一北极圈阿拉斯加的闪电，下一句是好听吗？按井号键可以编辑成你自己的彩铃哦。
我记了7个歌词本，这一切都是为了上节目。终于在我18岁那一年，节目停播了。我背了5年的歌词，到头来像一个纯粹的方文山粉丝。真是崩溃了，记歌词没有用，我又不会唱，文本型歌迷，没有一点用，幻想都想不出来。我说，哪怕有一天到了那种最危机的时刻，外星人过来摧毁所有的地球音乐库，我都只能站起来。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所有梦想都开花。感觉我会被外星人抓走研究儿童心理学，你知道吗？因为我当时还有一个特别典型的症状，就是上学的时候，哪个老师夸我，我就学哪个老师的课。有一次地理老师说：“同学们，大家翻开中国水系图，在我说52页。哦，他说那中国山脉图，我说48页。我只记得这2页。发誓，我真的当时只记得山脉图和水系图，因为长江、长城、黄山、黄河，在我心中重千斤。太逗了。但老师就认定我已经把整本书背下来了。他说你太刻苦，你是我见过最聪明的孩子。我说那我试试吧。因为他已经告诉了所有人，整个年级的人都在讨论我，当时一口就说出水系图这个行为，我都能感觉到当时有同学见到我经过都在那腹诽，哎呦，水系贵族来了。真没招了，我那段时间真的做到了，我每天背水一战背水，在背地里，我都不只是水系贵族，我是地理热巴。代表作是哈尔滨第3中学2007年版本地理地图册，因为我真的把整本书背下来了。靠着那一点点文综的分，我考上了大学。我看见我的家长老师都非常开心。其实我就是觉得他们开心我就开心，就包括现在，我觉得观众开心我也开心。只有去年我是真的有点不开心了。2轮淘汰，至暗时刻回到长沙，我看见俱乐部的朋友做了一个巨大的横幅来接我，那个横幅上写的是做好心理准备啊，那个横幅写的是恭迎脱口秀女王预备役。我说别这么说，我当时已经是最尴尬的时刻，我情愿你讽刺我，我情愿你那横幅写的是恭迎脱口秀女王建国都可以，我情愿你。结果他们只是走过来拍拍我，对我说：“你就是可以呀，羞羞你好厉害。”怎么又是这句话呀？我说那我试试吧。第4轮了，今年试了4轮，不是为了任何一个朋友，是因为我写这4轮的稿子中间发现，讲好脱口秀是我自己对我自己的期待。我不想，我真的想通了，我不想再围着别人的期待公转了，我想要自传。当然这不是上价值，这是地图册第4页的内容。我感觉到你只有抛弃掉那些期待，你才能成长。就像人成为个体的第一步都是剪掉脐带，这是谐音梗，我全都懂了。哎，成长吧，朋友们，一起成长吧。对别人的期待都是对自我的投射。就像有很多已经步入社会的朋友们，他们期待我能讲更多纯真可爱的段子，纯真善良的段子。我当然理解，我也期待，我真的也
期待我可以成为那部分的代表。我更期待的是大家做到一些我做不到的事，比如说，我最大的期待是，所有真诚善良的朋友都发大财。到时候记得联系我，我会恭喜你发财，恭喜大家都精彩，谢谢。再次掌声送给阿修。阿修，你现在身边人对你还有特别的一些期待吗？他们期待我今天把这篇稿子以他能够演出来最好的状态演出来，因为我这2天，身体不太好，然后他们希望我不要放弃，然后我说那是当然的事。其实我当时跟他说的原话是：真是抱歉啊，让大家失望的是我做不到。我说，这是台词，这是。哎，2位音乐人，哇，就他记歌词那部分是不是劲儿很大？我刚说哇，这音乐脱口秀啊，这。对，但是不唱，就是愣跟你说歌词儿。怎么那么能忍？那么多句歌词你不唱？什么我终于看到你不唱，长江长城你不唱。周深老师，你忍一忍好不好？好。然后，但是我们能听听您唱吗？啊？这样，阿修，你和周深商量一首歌。我有一首我自己很想听的歌曲，你还点上歌了。你特别想听那首歌，你会不会词儿？我爱地中海的天晴，爱西伯利亚的雪景，爱万丈高空的云，爱肚皮上的早晨。那你得一起唱，来，预备，走。我爱地中海的天晴，爱西伯利亚的雪景。记歌词。爱万丈高空的云，爱肚皮上的早晴。我在尽心尽力的多情，直到那一天。记歌词。你的衣衫破旧。好听的。对呀，你在谦虚什么？哇！谢谢。音色音准都很好。对呀，什么歌都能接吗？会是什么呢？阿姨哟吼吼，下一句。阿姨嘿嘿嘿，阿姨哟吼吼，阿姨嘿，蹦蹦蹦蹦蹦蹦。那这个我怎么这么好看？这么好看，怎么办？他在干嘛？你在干什么？我在记那个鼓点。哎呦喂，你看看层次就升高了。因为这首歌会要蹦起来的时候，你要踩着那个点蹦。哎呦，您听的是编曲，那真是我对不起您了。阿秋，音乐人，厉害厉害。哦，是的，是的，耶，哎呀。阿修的脱口秀表演就永远就特别可爱。是的，是的，很厉害，感染力还特别强。对，这他感染力太强了，就感觉他把故事，他可以把每一个文案都可以加好多分，特别厉害。谢谢。阿修特别的真诚可爱。所以他刚才讲的，他要面对很多这样的期待，就是因为他太过真诚可爱，大家会认为他只能讲这样一类的段子。但我刚刚特别喜欢你段子里面很多，就是我们打引号的那种烂梗，但是它有很多的量之后，它成为一个风格，我觉得特别好。我一直相信量变能到质变，就是你得坚持用。刚刚那几个我非常喜欢。太好了。第一，我相信重复是有力量的，对。第二，量足够大的话，它会形成一种特别奇特的效果，对，会消解掉以前的那个本来的特质，对。而且又有建国在护航，就是这个。而且这样没想到，女王建国这个断句，谢谢。我不拍灯也是有反谐音梗的人在护航的，我觉得。你负责那一部分的朋友，对不起。但我觉得阿修这篇稿子处理得很巧妙，就是你虽然有文字梗，但是你前面后面都说了建国的这个逻辑，所以这个是融合在一起的，然后也被观众接受的。我觉得有一点吃亏的是，你讲的是一个完整的经历，然后这又是一个比较久远的经历，我觉得可能
对几分钟的一个段子来说是有一点难立刻达到很好的效果的，但我觉得你处理的已经很好了。我是有自己回看了，回看之后我发现第1期、第2期吧，在我讲之前的3分钟，全部的弹幕没有一个人在讨论我，全部都在刷这3个字，然后我就想，我自己把它破掉算了，你们不用就疑惑了，起码看这段的时候不用疑惑了。这边稿子还可以吧？特别好。对，来自己的时间女王。阿修的表演结束之后，他得到的票数是，哇哦，169。阿修要暂时进入到等待区。加油了，奉献君啊！棒的，很好。目前呢，因为有15位有分数，而我们一共是8个晋级席位，所以从现在开始，我们要有朋友进入到晋级区了。让我们恭喜目前分数最高的 TZ 率先进入到晋级区。TZ 有请，对吧？对位了。你看，我就说是不是在那个屋子里面睡了就来了啊，就来了。来，走，太好了，这段子。马上要上场的这位朋友，这一路来稳扎稳打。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他的校园经历，掌声欢迎林琛。喜剧变了，现在这样就很炸了。我觉得所有人都在找机会讽刺我。我本来以为谣言可以止于智者，但没想到谣言传播于智障。清唱片变中间，他终于说出来了。哦，我一看疯了，这可能是我们家的遗传病。小鸟制止他，我觉得你可能也创造了一种文化现象。我就害怕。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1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饥渴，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陈兰珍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脱友3选手线下聚会再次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限定惊喜仅朋友可见。6月26日起，周5、周6中午12点正片更新，会员抢先看1周。周1中午12点，脱友日记大王洞的夏天，围观合宿生活。周2中午12点，脱友好好玩公园，看脱口秀演员的游戏时间。周3中午12点，遇见他们第2季圆桌又开，鲁豫和更耀眼的他们。周4中午12点，离场之后，梁海源和脱友们慢慢聊。又带着冷笑话出现，幸好只有我懂你的笑点，不用解释，一个眼神到位，不用装完美，做自己才最宝贵。哦，拜托拜托，暂时忘掉一切，想记住你嘴角上扬瞬间，不用想明天还很遥远，不知不觉又和你聊到凌晨3点。烦恼往外跑，今夜有你们真好，这是我们的约定，祝你今夜过得开心，就要朋友朋友哦朋友，就要和你聊一整宿，就要笑声传遍海洋和快乐，快乐，快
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丽丽城传媒、天气通、新浪新闻、腾讯娱乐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指定问答社区知乎的大力支持。上知乎参与脱友3问题讨论，参与知乎剧综圈子活动，解锁惊喜好礼。感谢独家播客合作平台小宇宙。想继续听脱口秀演员们台前幕后的真实故事，上小宇宙 APP 搜索脱友3特别企划，一起听见喜剧人的唠柳局。